耶、Team Taiwan， Team 台湾，台湾上勇 ，Team Taiwan， 台湾加油！台湾加油啦吼！有影，虽然咧，咱昨是3-0哦，输互这个澳洲队，但是咱这网络顶有真侪讨论吼，这个主审安排的吼，对咱较无好势啦吼，所以咱有这个高 K， 但是咱嘛看到讲昨的这个比赛吼，其实大家是白卡白手吼，咱看迄咱的 Captain 台湾单结合迄一个面尔，感觉这个国际赛压力是有的啦吼。啊，咱嘛讲今日咧，吼是大家拢真期待的，就是要台日之战吼，真观众吼，更加期待是讲，咱会当对决这个啥人？我睇你小黑先生，大国相平，大国相平，啊，但是咱讲咱的投手嘛无咧惊吼，是啦，即阵排出来是咱台湾职业棒球同好的，吼，第二军，吼，所以咱会当期待就是讲即场比赛，咱就爱好好啊享受比赛，毋免讲大神伫遐，咱就爱惊安尼吼，惊是袂着顶的吼，所以今日比赛咱就是安尼来做开场啦吼，啊，今日是阿明周明共款来替大家服务，伫我身躯边，依然是咱主持球评郭志老师，郭志老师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阿明你好，有影啦吼，咱头拄仔讲到这个小黑奥塔尼。啊，其实伊的这个队友，是山本优心，Yamamoto上啦吼。其实咱嘛看到讲，这个2025年的时阵 ，World Series 世界大赛，看伊两个表现就好啊啦吼。是啦，尤其山本优心要做今咱台湾队这个先发者，吼，做先发的，咱其实慢慢这个免啊惊。这场比赛有两个意义啦，因为这场比赛算讲是第6届吼2026经典赛日本队的第一场比赛啦。对手阁是台湾队，就是伫即个2024甲因拍败的队伍啦，所以伊当然会派出因的阵中的王牌出来应战，不离个因拿即个投手厉害，因的打线嘛会用讲是黄金打线啦，黄金打线是，老师头拄讲到咱今日对上的就是即个共款是Yamamoto上。三本优心，好呀，咱今日要送出来送互这个观众朋友的，就是这个小黑奥塔尼。虽然要送互观众朋友，但是咱望就是送互你，咱去做任何用途啦，要甲收藏但是咱今日就是要甲小黑奥塔尼甲伊收掉，咱要互这个美美啊郑浩君甲小黑奥塔尼甲收掉啊，咱的这个打线嘛要甲这个Yamamoto送，甲伊拍败去。讲啊倒啦，讲啊倒啦有影。大家都咧烦恼讲，郑浩君这回美美排出来，那毋是讲这个日本的职业棒球咱这个里外的这个选手来应对，这个咱讲詹浩久就讲啦伊讲，这个是咱台湾职业棒球内底上普罗，尤其过去伫咧2023年的时阵，台湾职业棒球也是新人所以也是看重伊这个部分，有影。但是咱讲第一个打击，就是要对上咱的奥塔尼先生，咱即阵就来看因排出来。这个先发打数到底是安怎安排咱的郑浩君要来安怎应对咧所以即阵咱来看咱的这个日本队一番当然就是 DH 小黑奥塔尼无问题，二番呢就是金城健介，三番是铃木诚也，四番是吉田吉田正尚，五番是宫本浩真，六番是咱的这另外一位选手过来，春香中龙，过来是咱的这个7番是木秀娥，这个8番是原田壮亮，这个9番是玉月建设，这是因派出来这个先发打数啦头拄仔咱讲到这个因的小黑奥塔尼，讲第一支但是咱应对的就是咱美美郑浩君，咱来看咱的这个手臂的这个部分，郑浩君是咱的这个pitcher，咱的投手。咱的这个捕手呢，就是咱的心灵捕手林家正先生，一垒手是咱吴念婷，二垒手今日派出来是郑宗德，过来是咱这个三垒手，依然是张玉成，过来是小岛江坤武，过来 left 道呢，咱的外野手是陈成伟，center field 就是咱的中外野手是咱的 Stu Fairchild，这个 right 道是咱的林安可，有影咱头拄仔嘛讲到对上小黑奥塔尼。这个郑浩君安怎做应战？这其实真重要。有的人就讲卖闪，老师你安看咧？是毋是真正卖甲闪？更较厉害的打者，敢有迄种100%的打击率？有影无嘛，你毋捌看过，莫讲100%啦。自即个美國自即个1941以後，是无人打击率
超过4成啦，对，无4掛啦，4成已經差不多啊啦。無4成啦，無超過4成啦。尤其咱講即個小黑奧塔尼伫咧即個官辦嘅新賽內底，5個打是無完打，啊繼續伫遮，閣互伊白骹白手，這就是咱地方軍嘅即個功力。有當也未打開機呢，也未燒咧啦。未燒咧吼，有影，所以咱講地方軍吼，你若是敬遠。吼，咱遮嘛有做啦吼，聽講咱即個做的即個牌啊，受到真濟觀眾朋友的即個支持。你若是甲敬遠故意4粒買球甲送起哩，伊佫會偷壘咧，對無吼？所以咱講吼，即個部分啊吼，咱其實會當好好啊來去思考者，地方軍就是甲伊直球對決。你若是投較偏哩，顛倒你家己吼，即個調整較無好勢啦吼。啊，其實咱嘛講到另外一個重點，吼，就是咱看到咱的這守備陣容欠一個人，欠啥？欠陳吉賢，陳吉賢，哦，伊長就是一直叫澳洲的投手啦，吼，叫球跌掉啦，吼，球跌掉啦，吼，所以迄個擺 pitch 啦，迄個擺 pitch，所以伊的骨頭即個閉氣，啊，所以咱嘛望講趕緊恢復，趕緊恢復吼，伊我都附着講今年職業棒球吼會開賽啦，吼，莫講一直來參加這國際賽，去影響到伊正規吼。咱講正規賽制的表現，有影，所以咱嘛望講掌握球跌掉，吼，即個咱的 Captain Taiwan 陳吉賢，吼，會當趕緊恢復伊的即個咱講身體啦，吼，即個手趕緊來恢復。有影咱講到今仔日即場比賽啦，吼，真正是大家萬眾期待一場比賽，吼，咱若是講佇因的手裡，吼，會當摕到分數是第一要件，吼，啊，過來老師你的願望是啥物？願望哦，願望當然嘛是贏球，有影。係啊，咱這篇文出來啊，這篇文我頭拄也有鋪啊，就是安怎？咱今若是贏日本，不管是贏偌濟，攏是送100份雞排和100杯珍珠奶茶，珍珠奶茶，好，就是來煮100組，是，啊，由阿明來承擔，啊，咱今日嘛是會送禮物啦，吼，頭拄咱伊講過啊，啊，只要咱這線頂人數吼超過偌濟人，咱就先送這個吼，先送奧塔尼，對，你無愛先送Yamamoto，這Yamamoto是我可以，因為 Yamamoto 有可能會先落去啊，伊有可能球數以滿，伊就先落場啊啦。哦，啊大國有可能到尾啊，伊只能打球，有可能到尾啊啲嘅，啊啲場中啦。因為迄個 Yamamoto 吼，敢若即個唯一的一條啦，所以咱送其他哦，嘛是經典賽哦，真一寡紀念品啊，對，一寡紀念商品，或者小貨貨這是。阿明前2天吼，去日本出差吼，啊特別我去，即個東京巨蛋吼，東京巨蛋去買一寡即屆經典賽紀念品。是，包括着咱即個面巾也好啦吼，也是講咱遮即個球內底因就是講這是阿妹嘛吼，即阿妹啦哈，糖仔啦，糖仔內底就是經典賽即個多樣啦吼，所以這嘛是。未來送互觀眾朋友，啊，要安怎摕到咧？吼，就是咱等下，若是看到咱線頂的這個人數，吼有夠額的時陣，咱就會宣布你來分享咱這個 link 佇你的 social media、你的社群媒體頭頂，吼，咱就會當吼甲查圖起來，吼，咱的這個版的。啊，即陣咧比賽差不多要開始啊，咱看到小黑奧塔尼已經做好完全準備啦，吼。哇，有影徛起伊的這個主場 Tokyo Dome， 過來轉來甲這個日本。尤其咱講到迄當陣，佇咧頂一屆時陣，因今年嘛要尋求連霸啦吼。是。啊，迄當陣當然是做即個雙刀流的部分，但是今年球團可能安排互伊講安尼爾啦吼。日本即支球隊吼，佇前5屆經典賽吼，摕到3件冠軍啊。是。2006哦，第一屆，2009哦，因衛冕成功啊。嗯。哦啊過來，咱就知2013嘛，吼，2013是無摕到嘛，吼。是。2013應該是即個 Dominica 嘛，吼。是。啊，過來2017哦，是美國嘛。嗯。啊，到前一屆本來是2021來比賽，因為疫情，哇，真正是講第一球是一個安打。哇，這可能至少二壘啊，至少二壘啊，吼。哇，伊真正是鎖定第一球，就甲出推啊，出去，吼，這就是第一支的這個安打出現。講出安打的就是咱頭拄咧講的小黑奧塔尼，好，即個時陣，吼，咱其實第一球吼，伊就想講，想講這地號軍吼會搶好球數吼，伊就無客氣啊。有影，看覓咧，哇，這球拄啊佇即個腰帶啊拄啊好啦吼，伊當游去即個正外啊，游到樹仔邊。所以林安可吼，即個守備的機會要傳轉來，即個奧塔尼的腳程嘛，介緊吼，已經來到2壘咯。
再来二番呢是建庭建界，近即个曲道啦吼。是。即个建庭吼，这古早伫日本哈姆吼，甲奥塔尼是好朋友。是。这阵建庭咧是伫咧软体银行，嘿，到尾啊转去软银。先来看这球来处理起来，一垒手吴念庭处理起来，第一个出局数先甲掠到，不过咧，奥塔尼即阵已经来到三垒啊，伊含这个咱的国防部长小艾夏之一个啦吼，嘛是过去拢这个有伫美国吞大过安尼。因即两个会使讲是两队的看板的球星啦。是是。咱也看到即个官方。经典赛官方就是囥因两个相片，有影。日本队囥奥塔尼，是。咱台湾队就囥即个张育成，就是相即个咱讲即个光看板的啦看板的嘿。即阵要轮到的是三番Suzuki，即个铃木诚也。是。Suzuki 是美国，即马伫即个小型。是。伫即个 Chicago。小型啦吼。是。咱拢知即个 Suzuki 较早伫日本是即个。Hiroshima 吼，伫广岛，广岛鲤鱼队的。伊过去Chicago小型嘛表现了袂歹啦吼。是。表现了比因第四番即个Yoshida吼，比即个吉田较好。吉田是走去伫即个暗暝啊。是。Boston 暗暝啊。来，咱看我到即个。两粒好球了哦。看我到甲三星甲掠起来无？哎呦！哇，这粒有够水的呢，95英里。是。哇，主审你嘛斗相共一个。昨人就是失败伫咧主审呢。哇，这粒到底咱讲吼，咱讲这个苦啦吼。哎。四角链长啦。搁一球。一球，这球怎么样？不要紧吼，还佫有一粒买球的空间。是。因为同好就是甲这个联盟吼三振啦。三振你奥塔尼就是三垒就无法度倒来摕到分数。哎，水啦 ，OK 啦，水吼。这个速队啊，甲伊三振起来吼，这个球甲声到。这粒应该是马叉啦，吼，是，应该是这个福库吼，咱讲这个马叉，这个 sprinter。老师怎有示范过吼？咱是马叉啦，就是对伫咧这个船头顶啦吼，咱是红线头顶。这个真有水准哦。所以面对三垒了奥塔尼，先化解一下吼。即马已经2出局啊啦，吼，较不要紧啦，吼。过来当着就讲这尤西达吼，这个击点正伤。尤西达就是暗暝啊，是。伊比头拄仔即个铃木慢一档去日本发展。哎呦，有这个界外球啦吼，包保无机会。球数即阵是一个好球，一个歹球。三垒的依然是头拄仔二垒安打，还佫有一个刺杀去甲三垒的奥塔尼。咱伫即局就冻点伫第四发，是上好结果。顺利我看到甲解决啦吼。这球偏低啦，是一个歹球。有影咱看到美啊，郑浩君也是无咧惊啦吼。有影就是派出台去一战吼，之战吼，就是为伊用处的这个所在。哇，要甲成吼。这就咱咧讲的吼。咱咧讲的就讲，搁较强诶，马达吼嘛，无可能100%。是。即阵3粒歹球，一个好球。会投较开一点嘛，投较闪一点嘛啦吼，因为一垒是也是空的。再说你嘿。好你加载吼，即球虽然是即个歹球吼，但是落了无远啦吼。林家正嘛赶紧捡起来。因为咱这郑浩君是正投啦，吼，头拄仔即个吉田是倒拍，所以对伊来讲会较闪，吼，因为咱拢讲，伊看较有啦吼，嘿，角度的问题。是，即轮到的是日本队5番宫本和真，宫本和真啦，吼，宫本和真今年吼，甲去来挑战即个 MLB 吼，即蓝鸟的吼，是，即个。宫本咱拢知影吼，伊是，这就是伊的主场啦。吼，伊是即个麒麟队吼，我讲巨人啦哈，讲麒麟啦哈。伊伫东京，这就是伊的主场吼。伊伫2015年吼开始拢伫即个球场。是。
2015到2025啦吼，伫即个球场拍11档，前后11档，嘿，对，即个时阵咧，咱讲到5番吼，面对郑和军吼，即阵能力好球，嘛是爱犀利哦，嘛是爱犀利哦，伊，甲你压一个，哎，水啦，这是一个吼，真精彩的三振吼，是，哇，虽然咧吼。咱头拄也看到吼，即个乌塔尼讲一支安打，不过咧，咱的美郑和军和林家正，即个8对2有影，袂歹。是。哦，所以咱看到讲，甲即个因重点吼伫遮啦吼，所以咱一下1、3垒的残垒啦吼。是，有影。啊，所以咱过来看即阵咱的线顶的人数，吼，线顶的人数，加油一下吼，咱今要送物件咧。小吹一下，小吹一下吼。咱的好朋友即阵。食饭饱呢，咱即摆要来看咱台湾队甲这个亚麻毛多上，该降落去，所以咱大家加油一下，好，link 甲吹一下，会使连起来啦，看电视、看影像，啊，听咱的声音。对，啊是讲你咧开车，是，啊是做其他的代志，吼，你英文啊，哦，这个时阵咧，吼，咱来甲大家介绍一下吼，咱的这个换咱的先发制啦，吼。咱今日咧，吼排出来咧，吼有影，因为涨3比0的这个因素，其实咱的这打算有做真大的这个调整吼。首先咱看到咱的一番吼改变做是郑宗德吼，伊涨是这个大打起来吼。过来咱过去吼涨的这一番 Stuart Fairchild 即阵是变2番吼，啊涨咧做吼这个 DH 的，今仔日林安可来攻这个3番，涨这单吉线的这位。过来是同款是不动4番张玉成。过来今仔日的 DH 是咱的吉利吉拉公冠。过来是咱的6番吴念婷，7番同款是咱的小杜江坤宇，8番是林家正，9番呢是陈新伟。过来要来看到讲这个日本哦，当然看到咱头拄一直讲到的吼，就是因的手臂今仔日排出来是亚麻摩托上新这个山本优新，因的捕手呢是玉月建设，这个一垒手冲上中良，这个二垒手是木秀娥。这个3垒手咧是宫本和真，小度是原田重量，这个外野手咧左外野是吉田正尚，这个中外野铃木成也，过来是来到金田健介，这是因排出来的吼，这个手臂的这个位置。有影老师咱嘛讲到吼，要安怎突破亚麻摩托上，吼，咱今日这个打算其实含章是完全无共款，当然有一个受伤的因素，当然咱今日咱讲这个吉利哥。张嘛讲出这个安打，林安可嘛是讲出这个安打，所以咱看规打算其实教练团调度嘛不要紧。啊，咱头拄看到吼，我看即个官方的吼，伊到尾啊，三振即个宫本吼，是一条快速球。哎，吼啊，咱头拄讲伫即个甲即个铃木成也吼，三振的即点吼，官方伊是感觉是。change up， 变速球，变速球，啊，毋是咱讲的肉叉啦，吼。是，来。我即阵咱看到就是亚麻摩托山本优新啦，吼。啊，过去咱讲到这个 World Series 时阵，伊是摕到3胜3赢场啦，吼。当然，迄个时阵吼，两边夹啊真烧我，啊，相信咱会记哩迄当阵，搁伫咧报棒球，先报完因的，搁报2场吼。迄个是女子杯，吼，咱讲共款是亚锦赛啦，吼，诶部分。啊，今日咱看到现主席吼，亚麻摩托对象的就是咱台湾队的这个选手。是。啊，今日派出来的郑宗德，就是做咱的开路的。目前球数2粒歹球，一个好球。这只球吼，一个拍到界外，球数98迈，算还未吹出来。真紧啊啦，98迈还未吹出来哦。对嘛，你目标98迈已经超过155公里啊咧。是，啊伊的实力还佫较火球的嘛吼。是。2粒好球，2粒歹球，这粒该成着吼，靠亚麻摩托传向一垒，加郑宗德刺杀伫一垒，啊，这嘛考验亚麻摩托落这个投手棒的这个速度啦吼。嘛是有紧啦吼。伊特别。介绍林南克啦吼，林南克因为即马要去西武赛来发展。有影吼，伊就讲到即个安可吼，林安可即阵的发展啦吼。后影即阵咱看到就是昨有影大家介即个演起的吼，演起的就是
Stu Fairchild 第一个打球的时阵，迄粒球若射出去，规个这个带动的士气就无共款啦。哦，所以咱今日5目，吼，咱面对Yamamoto，啊，这个 Stu Fairchild 会当注意的处理，啊，讲出无共款的气氛。咱今仔摆出来应该算讲是固气吼，打线啦吼，一做一优对吧？一做一优啦吼，先做过来优嘛，啊过来做嘛。因为咱今仔看到的这个Yamamoto是右投手，今日等下就随换左投手安尼吼。这个时阵吼，这个头拄啊摔推啊啦吼，无摔着，两粒好球。这细腻吼，Yamamoto的武器吼，一个福库吼，就是讲肉叉啦，肉叉，吼，伊的肉叉 splitter 是伊的武器球啦。是。哦，定定伫两好球吼，来靠即个食清的。是。三本优先。三本优先。两粒好球，一粒歹球 ，Stu Fairchild。哇！第一粒吼，咱讲 ，Splitter， 哦，这真恐怖吼，即粒，就是即粒球嘿，即粒球嘿，落个，即粒 Splitter 你看93咧，93英里啊，93英里是要将近150公里啊，是，所以非常的恐怖啦吼，即粒球。有影。咱头咧讲的吼，伊两粒好球，即粒球飞空率真悬啊。是。这个时阵，咱看到咱的第三番攻出去，林安可，哇！这个三垒手团用一垒，这个Yamamoto咧是互咱台湾队哦3上3落，无得到任何的分数。所以有人咧反映讲，咱的这个直播画面加电视迄个延迟伤远啊。哦，伤远哦。迄个秒数差伤多啦。了解。变讲。画面已经出来啊，咱较咧讲啊。哦。嘿。因为咱嘛是看到伊的画面。毋是，就是讲你讲动，就是讲咱的声会较慢啦，会较慢啦。嘿，讲咱火车过较咧分鼻啊。这可能嘛无法度解决啦。是啦。因为咱是看这个共款是直播的这个方式。毋是，我意思是讲直播的方式是无毋对，但是讲你袂用差伤多啦，因为咱线顶的朋友可能是听咱的声，是，吼听咱的声，伊看电视，但是电视已经过啊。比如讲电视已经播讲，哇即球的三振啊，咱甲人看过3秒，咱讲哇三振，你听有无？我了解。但是咱有真侪技术上的这个部分爱去克服啦吼，因为咱这网络嘛是一个 buffer 吼，就是伊有一寡这个中间吼咧信号的这个问题啦吼，所以咱可能无法度做到100%。尽量啦吼，咱尽量啦。但是听咱讲球嘛是真正趣味啦吼，咱就是罔听吼。听咱讲球，毋是趣味尔，这什么意义呢？这就是四声刀，全宇宙，全宇宙，敢若咱用台语咧讲经典赛，对，Only One 啦吼。有人用英语，有人用华语，敢若咱这个公司台语台目前，敢若咱两个用台语来报吼，当然咱嘛会透露一寡英语。日语甲着华语，是就是四声刀，四声刀啦。有影吼，除了咱咧报经典赛，其实老师逐礼拜嘛是有这个礼拜日的时阵，礼拜日对，透早9点，无一定啦，有当是10点啦，有当是9点，看伊个看时间嘿。还有咱讲真侪插军啊做诶，拢是未来明日之星。过来要传播，就是插军啊做，插队啊做诶啦。是，有影咱看着讲过去啦吼，亲像。即回嘛入选的林维温啦、张俊伟啦，吼，这个选手其实拢是老师过去报过精英啦，咱嘛拢有报过，你嘛拢有报过啊，嘿，大家拢真熟悉啊，吼。所以咱就看讲，哇，真正亲像即阵坐伫遐吼，镜头顶的就是高林，吼，大刷，嘿，高林嘿，高林嘛是过去即个平顶高中的，吼，所以大家拢真正真熟悉的，拢是一只。咱三级棒球安尼一路拍起来，咱嘛毋是干那报三级棒球的高中组，过去咱嘛报过国中、高中的。国中、国小啦吼，主要是基站棒球。基站棒球啦，基站的啦吼，业余的啦，毋是职业的，因为职业伫商业电视台太侪咧报的，是，足侪台咧报。有影，即阵轮到的是即个春上中良吼，这6番，大家也看到伊的号码吼，就是想着啥物，伊55号吼。日本的职业棒球的球员，伊也选55号，足侪拢是向即个王贞治来致敬啦。奥桑吼，奥桑吼，伊伫普罗的
时期吼，记录就是一个球季共55支啦。是。吼，所以55支你讲包括较早即个，较早即个，有无？即个去日本的上井，麻水嘛是55号啊，嘿，就是甲第二。吼啊，春上伊到尾啊，拍出56支好不啦？一季啦，等于拍破王政治的记录啦。因为过去拍破王政治的记录，拢是阿独啊啦，拢是洋将啦，毋是日本人啦。嘿，所以特别有意义啦吼。即个村卡米春上，吼，伊是。养乐多诶，当囝嘿，婴仔，彦祖啦，彦祖吼。不是讲咧，即个面对第二局第一个打者，吼，村上中龙咧，咱的郑和军咧是投出一个4粒歹球，送伊去哩甲1垒。面对第一个打者，我感觉嘛无一定讲正经爱作闪啦。啊，有影。嘿啦，亲像你面对乌塔尼共款就好啊，吼。有影，因为你去哩无人出局，因的战术就法度来去执行。是啊。是。因为你第一局吼，吼即个补偿毋是好现象啦。有影。目前咧，即个郑和军李米啊，用球数来到22粒啦吼，咱5望，因为你看4粒歹球，迄个球数是一直塌起嚟的吼。对。所以咱就好，你刚才第二个第二个打者木秀五。哇，一球加着哦。加着，但是哇，加着哦，即球讲出去吼。咱就感觉讲球拍了真值钱啦。是。这也是日本队的第2支安打，第1支安打就是咱头拄讲的小黑奥塔尼讲出来，第2支安打来自这个因的7番木秀五。哦，你看，拢真正安中的吼，是，打一个悬，真正都是去互掌握到。即个伫即个酷大顶头啦吼，即种厉害的打者拢袂放一煞啦。有影。这个时阵呢，咱看到吼，来到8番啊，关田重量。关田重量时间管理大师啦，嘛是西部赛啦吼。这进前吼，咱就看到新闻，就是这2当前2024来台湾拍这12强的预赛吼。时间管理了真好，关田重量。甲我时间管理无共款对无吼？但是这个时阵吼，还犀利吼。哇，敢无接到？伊要做挑战的款啦吼，因为这个。原田重量随甲因的教练团这边来会一下吼，应该是无咧，敢是着伊的裤？无你也着裤啊衫拢有哦。嘛是着嘿，但是应该是无咧。你要找着吼，所以咱华语的即个出生就翻了无好啦吼。你也着衫着裤着帽啊着护具着手套着鞋啊，这拢算 hit by pitch。就是讲球跌着啦，就是叫球跌着啦，球跌着伊啦，跌着人啦。所以这个时阵，咱看到讲，这个安排的吼，已经咧靠因的这个这个记录组，再来去做。我咱看哪种是无啦吼。我嘛看应该是无。有咧，着靠啦吼。嘛应该嘛算有着吧啦，我有跌着吧啦，毋拿靠尔啦。是。而且倒大腿啦。哇，所以这个时阵咧，因为这个 hit by pitch 吼，互球跌着，咱的这个8番啊吼，原田重量，所以这个时阵伫。第2局无人出局，这个局面之下，已经是一个满垒的局面。这嘛考验咱的这教练团吼使用吼。其实咱的牛调应该是拢有咧烧啦吼。有影。是即届比赛，我相信因为4场比赛连做伙嘛。是。咱教练团已经拢有甲即个咱讲哦轮值啦吼，当值啦，就是讲这投手要安怎排，已经拢有设计好啊啦。是。吼。第1场赢球，要安怎排？第2场输万一输去，要安怎排？是。一个投手要用几局？要投几球？万一出现状况，要安怎派上起来？派上起来应对。这个时阵来到第9番，跃跃见识。哇！但是即阵拢，哇！这第2局哪会甲第1局差得多？伊即摆咧控球啦，突然间。找无伊的好球区咧，真正拢走精的款吼。尤其面对满垒局面，先投2粒歹球。这犀利吼，我是感觉讲上好来制作一下相杀的啦。是。送因1分袂要紧。这时阵咱嘛看到林国平，咱的投手教练已经来到投手房遮，吼，含咱的郑和军吼，BB啊，做一下沟通者。这个画面起码看到是18投啊，咱讲的跋落。
逐边拢是落啦，系啦。迄个嘿有影，安那落，六边拢落啦，安那落拢落，嘿，拢是落啦。是，有影吼，咱毋望郑和军会当度过这第二局这个满垒的这个危机。有影咱讲嘛是爱甲家己的代表作家传起来吼，尤其是面对着日本这款的这队伍，咱看第一局的时阵表现也算袂歹啦吼。三星因的中心打者呢，对，三星两个啊。三星这个Suzuki 吼，佮有咱的这因的五番啊，宫本和真。会使讲是讲三星两个大联盟顶级的打者。有影有影。哦，这两个拢是大联盟的。是。哦，一个小熊，一个蓝鸟啦，吼，拢是动物啦，吼，一只熊，一只鸟啦。哎，这个时阵应该有守备的机会无？林家正走到本垒后壁。该接起来 ，OK。哎，一个 out，水，哇！心灵捕手林家正，吼，有影吼，这个感谢咱的家政夫先生。哦，这就是去切到球的下骹啦，下骹啦吼。好理解就好。啊，这个时阵就是投手郑和军的上好的朋友，水果罗比，咱来欢迎。小奥塔尼，伫满垒去撞到大国，哇！这个场面哦，这剧本是安怎写啦？家拢想无啦吼。这个时阵，哇！这想办法咯，这都要想办法来甲三振。是，这也来甲三振就真趣味啊。有影。你看奥塔尼，咱头拄讲伊这新赛是无安打吼，但是伊伫这正赛内底，就甲你讲安打。哇！这水。水。其实趣味呢，这两粒的位置吼，差不多，拢差不多，啊，结果一粒扣，一粒无扣。嘿，哦，这落了真水啦吼。一个好球，一个歹球，面对的是奥塔尼。哇，这个意思嘛有够呢。哇，这个92公里的速球。哎，哇，这两个歹球，一个好球，面对的是奥塔尼。我就要讲出去，分去啊啦，哦，分去啊啦，哇，这是伫满垒局面的 Grand Slam 吼，讲出全垒打的是小黑奥塔尼，这嘛是今仔日第2支安打，哇，这是哇，这个击球的这个初速度吼是102.4啦吼英里，啊，这个控球的真正老实讲，这个是 Paradise of 打者 of Better。啊，这个距离嘛无远368英尺。这粒球嘛袂用讲投了真歹，这粒球是一个巧球啦，吼，卡姆啦，吼，76.8一个英里吼，会卡姆啦。是。吼，投伫这个咱咧讲，吼，伫这个倒打者的迄个外角的价位啦。有影吼这。剧本真正是毋知安怎写啦，但是伫满垒局面佫拄着小奥塔尼，伫第一局已经拄着伊，就是拍一支2垒安打，差不多是右外野这个方向，共款伊一个海出去，共款是迄个方向，轻轻蹦一个。我感觉头拄迄粒无判好球，才无彩。是。伊头拄迄粒判，咱先来看场内。一个2垒手传向1垒手，后影清理了后，这心情嘛爱换一下吼。咱郑和军先处理掉这个局数。咱来靠咱的打者好好甲伊捉转来。哇，这嘛无真远啦吼，真正是轻轻松松蹦一下。这比过去。你看伊的迄个，吼，你看伊的手看落有力安尼，小可回一下尔。得出去啊。诶。然后因为咱老师嘛有讲到，迄个气流吼，这个无共款啦吼，对打者是较有利的。这个时阵呢，吼，这个。来甲3番Suzuki，就是第一局有甲三振啦哈。是。郑和军来甲三振。无要紧啊，同摆就是安尼尔啦，就到遮就当点啊，你就是摕4分，吼，台湾队无要顾你分数啊。啊，这调整心情吼，郑和军好法投，啊，你家己的用球数，这控制好势，你至少3局。面对 Suzuki。因为头拄咱咧讲吼，本来是1摆1好嘛，啊你啊迄粒球有扣，吼，迄粒我讲变2好球1摆球，伊就无可能，伊就免投即个位置啦。是。吼，啊伊2粒歹球啊。伫2粒好球了后咧，
哦，小连续等3粒买球，即阵是满局数，满球数啦，是。哦，小黑哦，差年咧，咱看到伊的这个记录啦吼，这个2届哦，这个世界冠军，世界大赛冠军，这个又阁是一个4粒买球。面对Suzuki咧，第一届是投出到3胜，但是这回投出一粒保送。歹球率有较悬一点嘛啦吼，第一局投出一个歹球吼，即马即局吼，即局也要讲佮包括4死球等于是3个啦，因为佮有一个 hit by pitch 啦吼，有较无理想一点嘛啦吼。所以老师你感觉可能郑浩君都到即局为止啊啦吼？嘛无一定啦，应该毋难啦，我感觉应该毋难啦，有可能会投啊进步啦，我感觉啦，有可能投啊进步。即阵轮到是尤西达。除非啦吼，除非伊控球阁一直有走清去。是。哦。你也可能阁即个保送，即个也阁保送，有可能就换投啊，嘛无一定啊。嗯。这个时阵呢，一个好球，一个歹球。这个好是改活球，好加载，吼无即粒啊改来是车步边的咧。是。两粒好球，好甲即个出球数甲掠起来吼。上差就是。即支红不让啊啦吼，就甲遮冻点。哦，你看伊个手是撑出去呢，是撑出去拍呢吼。轻轻啊回一个就出去安尼。两个好球，一个歹球，处理起来。哦哟，看卖咧。有守备的机会无？哇，佮落落，你万可。是安大呢，该失分啊。这个是两出局啊，走倒来本垒，走倒来，哇，是3垒安打，有机会掠起无？啊，safe。哇，这个是失分的，搁伫咧 triple 加，无法度甲出个出局数掠开，这是支3垒安打。可能会看者，咱看要挑战无挑战啦吼。是。后这球讲着拢真值钱吼，你看卖咧。啊，个讲出安打是尤西达，啊，一个 triple 3垒安打啦吼，有一分的打点。球游向这个中外啊，正外啊中。是。所以你讲啊，这个保送就付出代价啊。有影。看起来应该是无啦，应该是卡身高啦。是。所以咱应该嘛无挑战吼，这个继续来面对后一款宫本和真。宫本这局等于拍一顿啊啦。是。第9个吼。第9个选手起来吼。面对宫本和真，第一粒是歹球，郑军这军用球数46粒，第2粒又还是歹球啊！这教练团应该，对啦，会先应该牛条拢有人咧烧啊啦。是，目前比数是5-0吼，啊，因靠4支安打，当然伫咧这局咱看到4粒歹球，佮 hit by pitch。有当咱会看到种投手就是吼，一直闪嘛，吼，伊就投了较闪，投了闪啊，闪啊到尾啊，你看即摆3粒歹球，是，伊有当你过来不得不投好球，就拢会变伤甜啦。是，所以这个时阵，咱看到吼3粒歹球面对宫本和真，哇，同款是一个4粒歹球，所以这个时阵的第2局吼，咱要搁看到一届村上宗良，村上宗良嘛是这局的第一个打者，去就是一个4粒歹球的保送。对啊，伊等于讲这局吼，这局有3个4歹球，啊，搁一个接到人的4死球拢总有4败啦。有影，咱其实嘛有咧讨论讲吼，就是。真正若是输嘛无要紧，但是你袂当甲分数扭开，袂当互考倒。是啦，因为这考倒是加做无民主的啦吼，尽量甲局数吼，有法度延长就甲延长啦。对，因为即回这比赛也是有这个考倒吼，提早结束比赛这个规定。制度系规定。所以第二军呢，2个人出局啊，面对这个春香。哦，好球哈！好球啊，好球啊！总算是好球啊！哎，一个好球，一个歹球。哎呦！哦，啊，这个有球，这个有球，等到咧，好加再有球啦，好加再有球。两个好球，一个歹球。哦，影昨咱看到咱的老匹军，哦，这个伊讲，咱来办一个。国际裁判学校，哦，这是
哦，伊咧讲伊延迟啦吼，因为女上有人是18秒吼，啊女上无人15秒，是，伊即摆就直接甲踏一个好球啦。是，来，一只球，哇！结果个投啊满球数啊吼。是，哇！这局咱看到吼，满球数的机会是太济咧。你看伊用球数2局就53粒球啊。是，这嘛代表讲，这个陈浩君就是这场投刷都无啊啦吼。这球讲出去，咱的守备机会有无？咱的安打啦。哇！所以这个3垒的积分应该是转来啊。转来啦，嘿。这轮比数来到6-0。哦，这本地要考验咱李瑞手啦吼，接到了要传嘛无机会啊。讲出安打的吼是这个6番，是这个春香啦吼。中良哈。嘿，等于这局就起来两抓啦。是。这时阵咱看到咱的林岳平第2届来到投手绑架吼，可能爱做一个调度的应用啊。啊，目前咧第2局的这个顶半局已经是6-0。这场面看起来有较无彩一点啦吼，因为讲咱这台湾职业棒球上强的吼，啊起来撞到日本上强的，就是2局投无满，啊，着个7-6分去吼，场面有一点点仔歹看啦吼。有影。嘿，啊，咱嘛尽量因鼓励啦。加油加油！有影，咱讲到这个老师一开始有讲到吼，伊嘛是要复仇啦吼。对啦，对啦。咱讲第一次控制4年的时阵，尤其当阵这个坎是无共款的。迄当阵奥塔尼啦，还是亚马莫多，因拢无伫12强，嘿，12强后尾就要换投啊啦。是时阵咱看到讲已经来换投。敢是欧志伟？是。哦，欧志伟啦哈。欧志伟，嘿。欧志伟，嘿。这时阵咧，伫咧第2局啦吼，算到这个2局还要投煞。1.2局啦吼。1.2局。等于讲，咱即个陈浩君吼。敢若投一局的好球啦吼，到第2局完全拢走进去啊。有影，咱看到第1局还佫有2K 哦，是，但是2K 无收分嘛，对啊。尤其咱讲迄个危机是甲伊化解，但是咱看到的就是一个手第2局起来，吼，就是4粒歹球，啊，随行攻一支安打，佫一个 hit by pitch，吼，虽然有即个林家正吼，甲伊接一个吼，即个捕手的接杀，但是小连刷。满垒局面拄到的就是上歹拄到的，就是小黑奥塔尼。捕手的接杀，这等于讲是，等于是讲伊送人的。讲了无好啦，送人的啦。有影，啊，所以咱讲本地就是清理了后，心情应该会较换一下轻松的这个心情吼。但是我相信嘛，无遐尔啊轻松啊，因为伫遐就是拄到哇，这个黄金打线啊，对啊。你甲看嘛吼，第1番是吼，第3番、第4番、第5番。大联盟的打击这种 MLB 的大联盟的打者，有影，就算因本土的嘛是拢真强啊！你包括春香、中良，即个建庭、建介，这嘛拢最厉害。有影，所以伫遮咧吼，共款咱拄遇到危机啊吼，但是无要紧，咱就是甲即个失分，甲伊挡点。啊，即阵咱要换起来，即个投手就是胡志伟。胡志伟，哎，胡志伟咧吼，共款吼，过去嘛是有。带过这个小联盟体系啦吼，圣地亚哥教士队啦，即阵是伫咱的这个 7-11 统一赛。吼，其实美美啊，陈浩君吼落去了后，较失志淡薄，但是咱无要紧，咱其实踏出第一步，吼嘛是爱感谢你为咱台湾队吼来出战啦吼。啊，其实咱就是嘛是学一届经验啦吼，转来看会当，甲即届经验后摆化作吼未来成长的一个关键。这会使讲，蛮借由即个比赛来看出讲，咱两国吼头坎球队到底是差偌远啦，差距偌远啦。是。吼，若讲因为讲啊，第一件就2-2输，咱迄件摕到拍败日本。其实你也认真讲，迄次的比赛嘛3战，咱嘛是赢上上尾一场尔啦。啊，何况讲即届有足侪大联盟的好手吼，入来加入即个。因日本队的国家队的阵容，有影，迄也是无共啊。这个坎有影顶级是无共款吼。
胡志伟一个徛咧，先摕到一粒好球，目前咧一二垒啊，头拄仔讲安打的，是，这个咱的这个日本队的选手啦吼。这粒球嘛是要挖啦吼，意思有够啊！一个好球，一个歹球，胡志伟面对7番木秀五，哇，这粒就是较差去啊吼。这是掉头的一粒球啦吼，两粒歹球。咱讲去国汉字啊，骨汉字啊，骨啊骨，骨啊骨。两粒歹球，一个好球。嘛是歹球啦吼。是。三粒歹球，一个好球。哦，即阵镜头咧 take 的是亚麻摩托桑。亚麻摩托3本。伊即马看起来真轻松呢。但是咱等下就袂互伊轻松。哇！但是胡志伟3粒歹球，哇！这个球，佫是一个补送吼。这个木秀五咧，面对这郑和君是安打，面对胡志伟换起来也是一个补送，所以这个时阵佫是满垒。这咱定定看到就是讲有当袂赴烧啦，也袂好准备，是，像讲可能是第3局啊、第4局较准备要起来，结果第2局是，这先头投手就袂稳啦。是，所以这个时阵的第8番的原田重量是，伫咧第2局是迄摆 pitch 徛去到垒包头顶啦吼。即有当咱看到这种比赛，看到足艰苦，就是讲，咱的投手嫌好球区都投袂入去啦。即种比赛是看到较艰苦一点嘛啦。就是会替伊烦恼啦。是啦，嘿。这球是界外球，foul ball。这提前结束的规定是5局15分啊，7局10分。咱坦白讲啦，要5局要用讲15分是对咱来讲应该是较无可能啦。咱那个信心提出来。系啦，但是7局10分你也安尼，你也无较拍拼咧吼，无小动咧，有可能7局用考到啦吼。有影。照这个分感照这个分数。是。来看，咱替台湾队加油！这个2粒好球了后，哇，佫是一间大半垒局面，咱看到。这2分。是。这2分转来吼。目前的这个比数已经来到8-0。讲出安打的是原田重量是因的这个8番。第2局顶半局尔呢吼，尤其咱是这个后强的这个球队啦吼。一球捌打拢讲了长去吼，是，运气嘛算袂歹啦，因为捌打长去等于讲无讲到球心啦。球都有一点咱讲拿杀数吼。Texas 的气味哈，得球安打的气味安尼。你看，球车拢逼去啊，拢长去啊。目前咧，这个让拿来到3垒，伫咧1垒是头拄讲出安打的这8番原田重量。这球是好球，剩同尾一个出局数，一定要先甲抓落来。是。因为咱等下9番的若无甲解决，搁要面对奥塔尼先生啦。声音出腿啊，2粒好球。这个应该就是咱讲的变化球、骨球啦。咱看到即阵。镜头以外，就是小黑奥塔尼咧准备，这球无爱，哇，2粒好球，一粒歹球，无球啦哈。2粒好球，一粒歹球，咱的第2任投手胡志伟。哇，这球嘛是投了伤偏去啦哈。其实教练团咧的想法，其实对日本来讲，其实咱讲无。100%赢面，但是咱望迄个比数莫球较宽的啦吼。对啦，你至少莫哇！这球较宽哇，又阁是这个中外野、正外野这个空，林安可这个位啦吼。各2分啊！无倒啊？有抓到无？无抓到。头伊伫1垒啦吼。是。所以这是1分尔。1垒走到3垒啦吼，所以目前比数已经来到9-0。咱如果看到伫第2局，如果看到小黑奥塔尼，小黑奥塔尼伫咧这局是一个
4分的 slam 啦，吼 home run。咱嘛希望讲这毋通安尼规个士气歹，因为我感觉讲即场你安尼看吼，即摆2局9分，5局15分，毋是无可能呢。是，已经9分啊呢。嘿，你啊5局15分，哇，这球小黑我哇，这球二垒手无法度接到。咱看到吼，这个伊个是失分，目前比数10-0。哇，这小黑奥塔尼这球啦吼，是共款是，二垒手无法度砸落来了后，有影火烧高了，全部忘记啊。是啊，伊这强力一扭吼。是，尤其佫是锁定第1球啦吼。即摆奥塔尼前2局就5分。前2局就2支5分的打点啦，二垒安打、全垒打、一垒安打，伊搁一支三垒安打就完全打击啊。是。咱今莫看伊完全打击好啊。哦，总算安尼结束即个半局。哇，即个半局吼，咱讲死伫咧即个二番啊，不是讲咧透过自小黑奥塔尼的4分home run开始啦吼，安尼一直管分数，伫咧第2局就摕到10分。咱嘛毋忘咧第2局后半局赶紧约分数，咱第1局咧是第即个3番林曼靠遮挡点不是讲咱4番共款是咱的中心打线，咱看遮即个打线会当帮助咱即个台湾队会当继续甲分数救互我。这安尼看真歹呢，因为5局15分，5局就已经提前结束啊咧。险啦吼。是咱头拄看到就是讲有影。咱讲全世界拢知影奥塔尼胜利的第1球，另外就是讲，咱第1局看到郑浩均其实是甲伊直球对决，但是第2局开始，有影较闪其他的这打者开始啊，所以一个手啦吼，这个大局都安尼产生啊。这完全是无共款顶级的拍数啦吼。所以当然这嘛是日本的第1场比赛，未来日本可能伊要往这个全赢场的这个方式来甲迈阿密。不啦，日本伊本来伊即种国家队，伊对付任何比赛，伊拢是全力以赴，伊无可能会放轻松啦，放轻松啦。尤其这是搁第1场，对手搁是咱，是迄个2当前的这可能记录差者，咱啊单局失分一局失分10分，这应该破纪录啊，应该是破纪录啊，因为当然咱毋忘咱的这个第2局开始咱的这个打线，尤其咱讲至少咱来破2，咱昨嘛是3-0咱打线其实是无发挥的当然咱讲白骹拍手即阵咱就当作是其他大赛经验赛的这个经验界累积起来会当自山本处理你讲安打就是你的记录。甚至也是讲好无人是，有影打者天堂嘛咱讲过去咱伫遮有啥物款的这个表现当然咱讲今仔日的这个主场一半一半，有一半也是咱台湾的球迷啦袂当互台湾球迷失望有影咱嘛伫遮加油即阵咱来问看卖要来送物件无安尼？这会使讲是大屠杀啦。是大屠杀，也是咱家己送掉就是无送啦。塔尼紧送出去，来即阵炸图出去咱炸图送出去了后，咱就要开红盘。好，安尼我要先甲等掉这要送出去咱会使甲等住无？你即摆迄个制品文会使本来100会使加到1000啊啦。来，即摆比赛开始啦！因为咱也有机会，咱嘛是爱为台湾加油。比方说面对咱嘛是世界顶级的NLB 这个 World Series 3场赢场的，那个讲出嘛是纪录我讲较保守啦，我是感觉讲一开始我就讲尽量局数延长啦。有影。咱即摆安尼看真歹，你有可能是5局就会结束咧。是。哇，嘛是真色拍嘛免讲色拍啦，即粒球有伊的有怪性啦是。哇，这种比赛看起来有即摆像迄种乌巴基科班加社团的比赛。这球咧，这个是界外球97。来注意甲看搁来看伊的武器球。伊的武器球啦伊了肉叉是。
迄个 splitter。这条无，这条应该毋是 splitter， 这条是伊的卡布，嘿，卡布咱嘛有准备哦。卡布是翘球啦，嘿 ，curve， 英语是 curve curveball。这条可能有可能就是肉叉啦 ，splitter。要甲成啦吼，好你家在咱的这选球功力，公布长但是92公里确实有够紧的啦，肉叉过当92英里安尼吼，92英里啦，是92迈啦，迈啦吼，满球数 ，Captain 这个国防部长啦吼，是，哎呦，这球该破坏掉去，foul ball。其实嘛是安尼甲伊过啦吼，甲伊用球数甲伊。这球嘛袂讲破坏啦，这球我会感觉讲嘛，掌握了无，这球进对点有一摆红中呢。是。掌握了无好啊。较慢一丝吼。迄球是切球啦。切球。咱讲 cutter。这球共款嘛是界外球。用伊的快速球96迈来甲伊挑战。其实目前为止吼，3本用8粒球啊啦吼，这是一个成功。会打击你咱即摆看画面就有8粒嘛吼。是。对，伊即安那七彩变化球。成功的打击，咱国防部长来甲1垒咯，上垒啦，上垒啦！哇，有影吼，选球嘛是介重要。是，有影吼，面对这个世界级的亚麻摩托上，咱嘛是机会徛起哩咱的这1垒。张玉成吼，嘛算咱台湾，嘛算咱台湾级数上悬的打者啦，有影。你目前咱台湾伫即个大联盟吼，点同成绩同好，就是咱即个国防部长张玉成啦吼。是，伊过去是这台中高龙出身的吼，尾仔就去美国先来发展，即阵伫这个富邦悍将，即阵咱的5番是吉里吉老公馆，今仔日做 DH， 5棒先上当的1分。哇，嘛是这个该声着吼，这个关球吼，啉袂掉啦。95.7， 2粒好球，伊武器球会出现啊，咱注意啊。想要甲调一下吼。这条是用快速球。快速球，嘛是共款差不多95迈。吉里高管的打击1垒是咱的国防部长张玉成，应该武器球来啊啦。是，讲出去是3垒7哇 ，no！ 这是吉里高公馆讲出去一个 double play。这搭一球讲出去2个往生了。是。哇，真无简单，咱徛起哩1垒吼。这个吉里吉拉公馆讲出去，找到3垒吼，变是一个5-4-3的 double play 啦。哇，真可惜。这轮到的是咱吴念婷，吴念婷过去是伫日本这棒球来发展，这阵是咱台港雄鹰的这个选手，因爸爸是福连先生。福连。其实这个过去伊的表现嘛算袂歹啦吼，咱5棒有咱讲出第2安打。就是一个界外球。5年伫日本的扑落应该有啦吼，系啊。OK， 好，即阵咱讲安打查图，第一个咱就送礼物，是，即嘛鼓励咱的吴念婷讲安打，加油！这是一个歹球，2个好球，一个歹球。因2个伫即个太平洋日本的扑落的职业联盟太平洋联盟就共联盟的捌小拄过啊。是。这个只是无共的发展哈，一个发展来到美国，一个当来到。3本是咱拢知讲3本是即个奥利克斯嘛，是。一个西武的。好球，一个歹球，这是一个歹球。这条经历好哈，无叫怪着。这嘛是一个肉叉吼。伊的武器球啊吼，92迈左右。是。吴念婷面对亚麻摩托，这甲伊送出去界外球，嘛是甲伊搬真久啦吼。
这是7粒球啊，吼，互伊开7粒球啊。是。应该嘛是对付泽达加，应该嘛是肉叉是武器球啦。是。这球共款是一个界外。界外。第7粒球。这应该是切球啊，吼。Carter。对 ，Carter， 应该是。所以用7粒球，来看第8粒球对5连电的打击，最公吹哇是找到2垒手团用1垒，哇这是一个变向的3上3落吼。虽然咱的场先靠着4粒歹球补上来到1垒，但是佢哋到公馆讲出一个 double play， 5连停一个刺杀。台湾队伫咧目前也是无法度突破这日本队山本，注意手里讲出安打啦吼。那第3局开始，咱的想法甲作战的这个方式，咱已经换第2任投手啊，所以老师你安尼看第3任投手，这个时阵也是要互乌迪继续投。咱套一句讲，大家有咧看棒球的吼，因为咱重点，咱即届要想唯一有进阶的可能，就是甲明仔载check 吼，佮甲赢起来，甲后日的想办法拍败韩国，至少摕着2胜。你较有机会晋级嘛吼，所以即摆即场比赛啦吼，跩投手咱讲者较迄落啦，较现实个叫做败阵处理投手啦。啊，是啦。哦，你袂使为着你无意义啊嘛，已经输去啊嘛。你甲一寡明仔载要用，后日要用的投手，无啦，无这道理啦，还无这道理啦。所以这就是叫做出来就是败阵处理投手啦。哦，我认为啦吼。看有可能就是在伫明仔载甲后日无要用的，先甲派出来啦。啊，食局数啦，啊，局数食掉啦。是，有影。对啦。所以咱头拄老师嘛讲到咱的这个规个苦斗的这个制度啊吼，这个5局15分，7局10分啊吼。咱这个看起来，咱若是无得到任何分数，伫咧第7局。啊，咱第3局若是搁失任何分数，咱第5局就险险啊吼，所以。特别爱注意的，就是讲，无论是啥物投手搁起来，吼，咱特别爱注意就是失分，莫搁扩大安尼。但是坦白讲啦，较无乐观啦。有影。因为安怎讲？因为我相信讲第号军可能是目前无排伫明仔载甲后日上好的投手。啊。即马过来可能是愈换愈歹啦。是。愈换愈歹，有可能要维持无失分。实在是无法容易啦，吼。有影。嘿啦，布里格咱嘛是尽量加油啦。是，有咱讲即回咱的这个 C 组咧，吼，就是台湾队、日本队，啊，搁有这个 Czech Republic， 搁有韩国队，搁有咱应对这个澳洲队啦，吼。其实澳洲队吼，即阵嘛是2连胜啊，吼。这个韩国队咧，昨嘛摕到1胜吼，是赢这个 Czech Republic。所以咧，咱看着讲规个气势来讲，其实。澳洲队嘛是表现了袂歹，所以咱有人咧，迄个共款是这个排列组合，看讲咱佫有啥物机会会当争过2过啦，吼。其实有影掌握伫咱的手头也有，掌握伫别人的手头也是真济啦，吼。即阵咱看到换投手甲这个大刷甲换起来，刷主神，这是来自运动家换，但是换起来第一个打击就去互讲一支安打，第1球。即马这是应该是Suzuki啦，哈。哎是。沙祖神是大沙啦，伊个是小弟啦，哈。是运动家。是。这过去嘛是老师真熟悉的选手嘛，吼。对，因为古早咧拍社团社区的时阵吼，阮拢有对着。是这国小国中的阶段。沙祖神伫咱看到过去12强的时阵，伊嘛有来参赛吼。即阵要轮到因的这个4番吉田击点，这击点我若甲因的监督区生了共面的吼。这个因的监督区画面，咱即摆看到迄个转播画面吼，咧放伫10啦。我会起价无赔，买咧一直 take 啦。这叫做2位数啦，吼 ，double digit。哎。较早咱看即个棒球，也无即个 digital 的迄个部分是人去排的，有无？对。伊个放双位数的时阵，安尼哎呦，为什么即个分数离这远安尼？这嘛是老球迷的记忆啊，即阵无啊啦吼。
人工的啦。嘿，是，这个啊，佫装过，装过啦吼，这个装过这个林坤，这个江坤宇，这个防守这个位啦吼。应该头拄拍个接应该是张玉成哦，看起来这像是张玉成，咱看卖咧，吼，一球杀去到这个，吼，这个秀杀这个位置。是。哇，小连续2支安打吼，这个沙主神面对日本队伫第3局换起来，那第3任投手。宫本吼。是奥卡莫多。沙主神目前伫运动家吼，是，咱就看到讲即个小联盟吼，伊即马是高阶1A 啦吼，叫做 A Plus， 是，这真处，运动家还佫有林维稳，是，吼，佫有一个曾丹中央，因为叫做运动家3个人头的，这就是咱队长吼，咱就义务上看到咱队长陈杰宪吼。伊嘛是带动咱规个气氛啊，相信伊嘛会当起一寡作用的。是。2粒好球了后，要先来出推啊，这个球拍出去界外，同款维持2粒好球。即马大山吼，大山伊也要有好的表现，就是爱想办法有法度甲这大联盟级数的打者甲解决啦，证明家己的实力。是。咱看卖。这个球佮拍出去界外。这粒球真无彩吼，这粒球有可能会形成双杀啊。是。头大山投出这粒球是变速球啦吼，前接。老师头段嘛讲吼，过去伫巨人队的即阵来甲蓝鸟队啦吼，有影是同款伫咧美国奋斗的，若甲解决掉吼，就是当证明家己的实力加一坎安尼。对啊，因为这种大联盟打签到的，打签起嚟的。2粒好球，1粒歹球，伊是拄头拄讲安打的咱啊，嘛是用背，嘛是甲你背掉伊，佫是一支安打啦吼。这时阵哇，这个二垒已经走倒来，摕到因的第11分。所以咱换起来这第3任投手的沙主神面对日本队，小连续红讲3支安打。伊这个哪用懵的咧？你看卖咧，冲出去啊！这个是歹球啊。是。你看这用背个冲去啊，背起这哪用杀的啦吼，小可杀去啦，杀去这个线大头前。是。Drew Fairchild 咧。咧接的时阵吼，3垒只嘛已经走倒来本垒吼。是。无人出局，沙主神第4个打，这个面对第4个打者。这爱犀利哦，毋通安尼做可能5局15分。5局都爱下班啊咧。是。这球讲出去，看有一个相杀的机会无？先传2垒，搁传1垒，哇，无机会。无机会啊，先抬着一个，不要紧。好，掠出局数。掠出局数啦吼。这个红赛操作讲安打的这个宫本何真，这算一个野选啦哈。是。第一个出局数，第3局出现，哇！这是2013 2013的啦，莫阁搞我惊。这就是因的监督区啦监督区啦，因的监督啦吼，总教练啦吼。头拄仔讲伊甲这个约瑟达生做最公平的呢。但是即马一出局3垒，阁有人吼，是，嘛是爱犀利啊。看会当这个投手的好朋友 Double Play 来者无？是。即阵轮到的是因的7番木秀5 Marky 哈。Marky， Marky 嘛是因的福星啦吼。前后变鬼变怪。头拄仔咱看到比赛进前咧，伊也是讲哇，这是日本开赛这个第1场嘛吼。要安尼讲哦。好，有人要问这个咱的国球老师吼，这个开鲁格台语要安怎讲啦吼？因为咱讲迄个比赛，你去这个打击练习场，互讲假安尼意思啦吼。这台语有安尼讲法咯。你讲互讲假哦？互讲假就是你去，亲像你去这个塔罗克
大陆国，大陆国嘿，大陆国嘿。你凊彩安怎讲，你就是丢球。一般咧讲，这是讲拿迄个 VP 啦。VP 啊 ，VP 就是 batting practice 啦，那打击练习的啦。哦。我咧持球嘛，打击练习就是讲我持球的投手爱投互即个打者讲嘛。了解。所以我爱投好球，好讲会着的嘿。哇，这是这个 VP 啦，嘿。这是倒一个网友问的，遮尔啊残酷安尼吼。哦。袂使安尼，吼，咱来为台湾队加油。我看到啊。这是 Anthony 先生。哦。哦，讲开罗国哦，搁一届国啊，哈罗克。哦，有影你来看吼，这个现场的球迷是一半一半啦吼。啊，我看我是敢讲啊，这个拿 VP 啦，拿打击练习的啦，嘿。一个满球数，共款甲这个球，这个喊出去界外。好，这个 Marky。这也要形容吼，实在是歹形容啊，较歹势讲啦。是。哎，水啦，这条球甲伊吼，成着30，是。吼，甲今日嘛是有这个安打表现的 ，Marky 木秀5甲伊30，吼嘛是投到满球数啦吼。所以要掠遮所有的这个日本的这选手有影，无遐简单。这个变速球啦吼。袂歹哦，是大沙即局啊，讲敢若失1分吼，是啊，交代会过啦，交代会过啦吼。诶，今轮到的是8番原田重量，这个时间管理大师，严达上，这坎吼足重要，这个秀起来吼，一局，这啊，搁2分咧13-0，咱就可能5局就去结束啊呢，爱较细腻咧。这条球无扣，这个应该嘛是变速啦吼，这个正投对倒拍投去这个外角的这个因的标准的衔接步。2粒摆球，即2个人出局吼，这个2-3垒有人啦，好球，无问题。伊即粒放过啦，伊即是讲看一粒吧，因为2粒摆球啊啦，伊讲伊看一粒啊，即粒就爱细腻哦，即粒有可能。都有可能会攻击哦。伊即马即个抗度，即个球速吼，是对投手不利啦。是，哎呦水！这条水，这条来甲真了水吼。就甲剪入去。2粒好球，2粒歹球，面对的是因的严达桑，时间管理大师。来想办法解决起来。来，搁一粒change up，有无？有无？哎呀！这条你无扣。意思够安尼吼，意思够安尼。有影这个国际裁判学校爱开一下呢。无啦，这也认真讲是伫即个启动的外口啦，吼。咱敢若较离谱的是讲，哇！伫外口你也扣好球，伫内底你也判歹球。有影。满球数局面，这球讲出去，看我哇！如果撞出去，就会2出局了，可能是2分转来啊。哇！所以咱就讲摆就是安尼啦，吼。是，目前呢，伫咧。第3局吼，日本队阁摕到第3分，目前已经是第13分啊啦吼。这叫做东京大屠杀。The Slaughter of Tokyo Dome。Massacre。加油啦，台湾队！咱也是望咱的选手，因为咱本地就知影面对日本，有时阵咱排出来选手嘛，毋是迄个1粒1的啦吼。对啦，这个就是。所有球队拢是共款，但是这个投手处理起来3个出局，掠起来无问题。哦，13分啦吼。爱护，甲这个交换的玉月，吼，甲伊刺杀伫咧1垒，不如过咧伫即局，吼，又搁摕到第3分。吼，安打就送面巾，好，咱的这个编呢已经甲咱讲，后一局台湾队安打就送面巾，头拄迄条还袂送出去哦。头拄毋是讲。先抢先赢，阮甲这亚麻摩托也是乌塔尼送掉去啊。有影呢，这真正真险呢，尤其即阵是13-0，搁2分，咱若是搁无开盘，就是第5局，咱讲煞就无安尼。就无啊。嘿啊，我是无遐尼赶紧的，
老师你无赶啦吼？无赶。加油 ，Team Taiwan！咱台湾时间6点拍嘛。对啊，因遐7点开始拍嘛。7点开始拍。因唔免，因爱赶下班，咱唔免啊。啊，但是咱嘛是较维持一下吼。有影吼，这个 Tokyo Dome 嘛吼，其实这回去做事先的这个观察内底吼，有影咱之前嘛有讲过吼，因咧卖这个卖场内底，吼，就是甲这个日本啊、美国遮所有较早的前6强。对啦，哦，放伫这个头前，因的这个卖场遮吼。因为伊对象是日本人啦，是。伊是要卖日本人的，所以伊进的商品一定是日本为主嘛，啊，过来美国嘛基础嘛，啊，过来就可能是这个多米尼卡吼，是，跩一寡有大联名的好手的队伍嘛，伊就1993嘛。啊无，因为 Tokyo Dome 内底咧，伊卖就是全日本，啊。其他就是咱西组拄着的，啊伊卖就是咱台湾队，是 CTA 啦，所以我 CTA 拢无买啦。啊，过来就是真细的，吼，就是 Korea，真了，韩国的，啊，搁有这个 Czech， 啊嘛是细细的啊，吼，啊其实搁较济台湾人去排队的是伫，吼，这个咱讲 official 官方的以外，伫咧西布亚啦，也是讲伫咧较热闹的这所在。吼，这个 Team Taiwan 粉红色的 Blackpink 的这个版本的，吼，迄个较抢市啦，吼，所以这个嘛是会当看到这个台日咧卖商品，大家兴趣的物件无共款的这个所在。啊有影，这吼嘛有另外一个趣味的这个所在。我拢讲吼，这个小的奥塔尼虽然因是Mizuno做的这个面巾啊，但是拢 Made in China， 所以我拢讲哇，中国变是上大赢家，因无拍什么，因无拍。这个经典赛，但是伫商品啊，因为也是这个世界工厂啊，较俗啦吼，所以也是用这个小米啊，所以嘛无买真济 Made in China， 拢是 Made in Japan 的，我才有买。好，即阵来到这个咱换咱讲集啊吼，啊，即个时阵是看到因的这个 anime 咧呈现头拄啊，因拍安打的这个球路啦吼。是。即阵要轮到第3局，咱的第7番江坤宇。看会当自咱的山本手里讲出安打，讲安打咱就送面巾。对啊，目前吼啊先爱突破啦。嘿，因为日本队吼12支安打摕到13分。是，咱一支安打都还未出现吼。哇，这球吼，对于江坤宇来讲吼，是较活伊的身体啦吼，所以伊哭落去。这高水的啦哈，高水的哈，高水的是来自兄弟啦哈，虽然今日另外一位兄弟的选手投了无好势，但是咱望另外一个兄弟会让伫球场顶甲伊套上来。阿坤加油！这球讲出去是吹到小岛，团向一垒，哇，赶快是一个刺杀。这个阿坤哦，这个向刺杀了后咧，是咱的捕手林家正。林家正咱有看到张吼，因为是持续去做先发啦吼，所以伊无做先发这个捕手。张是张孝宏。啊，今日派林家正来做捕手。啊，张伊徛咧咱5望迄球，若是扫出去，真可惜啊！但是拍第一球，找到3垒手，传向1垒，哇，lucky，水啦！4个啦哈，4个啦吼。这应该是会记第3垒，记第3垒传球的4个，所以咱的机会嘛是有哦。林家正，咱嘛爱记咧，林家正伫咧 Tokyo Dome 嘛是有一支红不让的表现呢。即摆主要我感觉我感觉讲了较急啦。哦，伊讲第一球嘛吼。拢讲第一球，你都有可能亚马宝岛用球数，伊有可能打甲你完封诶。是。你也讲5局考倒有可能。到个第5局诶，这个时阵呢来到咱的高欢，陈新伟，咱新伟咧昨嘛是无表现啦吼，你望伫遮看到嘉靖来到1垒，会当个送转来。陈新伟对倒投拍了较无好啦吼，是，咱希望讲即马对着正投，看他都有表现无。
目前球数是一个好球，一个歹球，一垒是林家正靠一个失误来甲一垒，这是咱第二届徛起垒包头顶吼。目前还无安打咧吼。是是，第一届徛起垒包是咱张玉成啦吼，迄个届是射了歹球补上。成威加油！面对亚麻摩托，哇，这球嘛是讲甲讲甲断去吼。但是是一条法律无？哎，对了是较慢啦吼。两条好球，两条歹球，即阵打球的是陈新伟。这是低角度来去看这个方向啦吼，代表伊的速度有影紧。两条好球，两条歹球。哇！这条球声陈新伟出腿啊！这是一个三振。这就是咱讲伊的武器球啦。是，这是亚麻摩托这场比赛的第2个三振。伊的肉叉。哎。就是两粒好球，你安怎摕出你的秘密武器啊？关键的武器出来。这条肉叉将近91公里啦。是。真有这个诱拐性。哦。啊，这两粒好球以后。是。这时两个人出局，如果轮到咱的一番郑中铁。郑中铁，即摆已经是第3下啊啦，吼，3下这个改战。是。哇，即摆个古调迄个小的，随摕着随手着两粒好球啦。嘿。目前的用球数咧，马摩多是43粒球。一条 High Facebook 想要来甲调。来甲调吼。其实咱讲到这亚麻摩托，其实这个 Dodgers 对伊的用球限制应该嘛是不了济啦。对啦。所以咱会当来个观察，因为日本的这投手嘛，真潮咧啦，真潮咧啦，传了真潮咧啦。是。哦，咱嘛是会当亲像今日真好的这个张玉成做真好的示范吼，选球啦吼。两条好球，两条歹球。捌打较黏一点。较黏一点吼。完球数是掉头，老师讲的骨限值。这条球就是无去怪掉啦，这嘛是个一条肉叉。肉叉。所以面对完球数吼，其实要甲破坏掉伊。日本这个投手人有够多，你大联盟的除了这三本，阁有这个官野啊，是，哦，啊，阁有菊池啊，是，这嘛是拢大联盟级数的顶级的啊。哦，啊，因本土的，因本土的嘛是有足侪嘛足厉害啊，嘿啊，强城啊，这拢真有名啊，松本啊。完球数亚麻摩托对郑中铁。啊，搁这塔卡哈西啦，这高桥，哦，好，这时阵的完球数，哦，选到4粒歹球，哦，所以一垒头对林家正来到2垒，哦，这个时阵，哦，咱是1、2垒，1、2垒，好，咱这阵赶快要送物件吼，这个边的规则，我看一下边的。啊，这个时阵呢，咱看到讲，因的这个投手教练嘛，含亚麻摩托来做一个这个 communication 啊，吼。咱嘛看到这个镜头顶吼，50粒，伊就是爱休4天啊，所以这个时阵用球数已经来到48粒，要互亚麻摩托继续完成的款。好，咱共款吼，安打送物件，安打送物件。哦，你 social media 你甲分享起哩。好，另外咧，咱就要来送奥塔尼的这个面巾。啊，即马 Shoot Fairchild，咱这灰啊，哈，古锥的，这嘛是古锥啦，哈，古锥囡仔啦，古锥囡仔，可爱海狸啦，可爱海狸哈，昨迄个对澳洲队迄粒互接去的，即条甲套上来，哦，套伫咧亚麻摩托头身躯顶。
即嘛这点位置有人哦。是。看法度安踏先来出现无？有影。好，咱 Fairchild 共款嘛是伫咧美国来发展啊吼。所以伫遮咧共款面对的Yamamoto，哇，这个球无爱。Fairchild 有5档的主力啦。是是。哦 ，Fairchild 嘛真少年，30岁尔吼。啊，有一张图就是林家正，吼，甲伊介绍讲，因母啊住伫咧台中，吼啊，5万甲林家正讲倒转来，讲倒来一蕊，这本蕊。这 Fairchild 是你要搞，伊是1996 3月17。对。要满30岁啊。对。哦，伊甲这个Yamamoto讲，你爱看选手，你要投球进前，你爱看选手。还有 eye contact。好，要判一粒歹球。要拍一粒歹球。水，满球数。这个Yamamoto，哪年？伊拢无看啦，伊伫咧迄个时间数有限制。可能会去甲伊讲一下。是。目前用球数52球，代表讲Yamamoto就是出战伫咧预赛时阵啦吼。就是这场比赛对台湾这场比赛哈，啊，过来可能因要去迈阿密的时阵，才会当个出场哈。Fairchild 满球数，来，看卖安踏我都出现无？水啊！好，佫是一个保送吼。好，佫是一个掉头，这个换咱满蕊局面。Uncle，来甲扣一记啊！好，咱是还未出现安踏啦吼，但是咱看这个时阵，伊的砍刀区，有可能要换投哦。Yamamoto这阵投53粒球，也无互人讲安踏，不如个咧，应该是换投手啊。是，伫咧林家正是45去哩甲1蕊，吼啊，小连刷咧是这个郑宗德，吼共款是保送，过来 Fairchild 嘛是保送，所以这阵是满蕊局面。好，咱咧注意者吼，咱即阵要送礼物啦，满蕊局面有得分就送，吼，咱免安踏嘛吼，咱即个400球嘛送啊，系啊，破2就送啊。对。这届比赛第1分呢？对呢，哇，尔重要的分数。有影吼，咱即阵看到讲即个满球数啦，即个局面吼，要轮到的是林安可即阵是西部赛，吼，过是一个统一赛，吼，咱。讲即阵伫咧日本，咱的主场 Tokyo Dome 内底，一定嘛咧发讲吼，展现一下你西部赛4番的力量。吼安尼，这嘛是单结线5万的啦吼。其实今仔单结线伫咧比赛进前有讲着吼，毋免遮尔讲，哇，这面对这拢是大神顶级的，咱爱放轻松去拍。吼，这才是咱。但是这咱拢讲知，第一兴难呐。知影安怎做啦，但是真正要执行。也是淡淡安尼啦吼，有影。但是咱嘛是讲话真正经过这回这个经验吼，真正咱就当理解讲2024年吼，迄个经验甲这回这个经验吼，其实迄个拍数无共，但是咱会当学到啥物转去。尤其咱讲未来伫咧真紧啊吼，咱可能2028年有 Los Angeles Olympic Games， 嘛是有这个棒球，所以咱这样调整伫咧国际赛这经验内底。尤其咱拍这个 Olympic Games， 咱拢做侪届有机会，但是这因为2028洛杉矶这个 Olympic， 伊即马6队啦，是6队其实名额无多啦吼，变伊可能会牵涉着讲后一届的即个12强，是后一届12强，你也摕冠军，你无问题，对，但是咱的冠军是2024啊，对啊，哦，分享查图，哦。好，私信吼，变呢就来送面巾，查图就好，毋免得分哦。哦，查图就好啊，吼，就爱查图，你爱查图吼，你的这个 social media， 你有这个分享，啊，佮有即阵吼阿明甲国际老师的这个影像，吼，甲伊传互咱公司台台卖奖页，吼，面册，也是 Threads， 也是 IG 拢好啦，吼。只要你支持台语台
这个 social media， 这个时阵咱看到日本队要来换第二名投手小马丁平啊，丁平。虽然今日看到第三局投无完，53粒球，退场的是山本桑。这个时阵咱有一个满垒的局面，破亚两，林曼克展现你伫咧西武赛4番的力量。这球是一个界外球，一个好球，一个歹球，来自乐天啊。是，毋是桃园乐天哦，是日本哈。日本的乐天。这个东北乐天。是。两个好球，一个歹球。哇，这个球！伊嘛真少年哦，是27岁，丁平乐天。这阵镜头都 take 山本桑，伊嘛咧观察讲，林曼克要讲安打。丁平这两档拢大部分是后援。非常的可惜，这林曼克咧，满垒三振哈。伫咧第二名投手起来的时阵咧，去用满垒的时阵三振去。留下满垒的残垒啦。无要紧，目前13-0。这个沙主神是伫第三强去活起来，去互得3分啊吼。这时阵咱可能嘛是另外一个车轮战，有其他的选手派起来，先甲这局挡互起来啦吼。有影咱阁讲一解吼，这个赛制是15分，伫第5局，所以咱来避免讲伫第4局、第5局因阁有任何分数。若是阁2分，咱就是爱去用考验。就是提早结束比赛，伫第5局，咱若是讲煞无阁得到任何分数，15-0的情形之下，赢15分的情形之下啦吼，咱就提早结束这场比赛。所以目前哦，咱爱加油啊吼，咱爱加油伫即个4局吼，伫即个四五局哦，至少摕一个分数咧。是。第4局、第5局摕一个分数咧。有影。有影，其实咱嘛有讲到吼，咱这个除了体育的这个转播以外吼，其实咱嘛这个工商服务一下吼，咱的这个新事这个委员会啦吼，过去伫个半冬之内吼，这个国际老师吼嘛甲咱的这个新事委员会吼，这个建中，然后做伙含其他这个委员来讨论讲，台语安怎做棒球的这个转播。咱嘛有整理新事啦，新事吼，亲像咱头拄嘛看到讲，无共这个投手伊的武器，亲像这个山本伊就是这个马叉，吼，咱阁有看到种卡姆，就是自英语 curve 来的，阁有这个 slide，这今日嘛有看到有小球啦吼，有人有来用到，昨咱有看到讲福球，今日嘛有一个选手福球跌到3嘛有算嘛吼。所以咱讲华语的触身球是无好的反应，好，这是咱头拄仔讲的这个马叉，今日咱嘛看到这个 can say， can say 就是 pick off 啦，pick off，看者啦，就是垒上有人哈，投手投互这个伊的野手，要来想办法来can say 这个走者。好，咱即阵无爱 can say 乌塔尼，因为无爱互伊上垒啦，解决起来，有完是咱的大刷。爱犀利哦！即马日本的球迷吼，有可能咧期待你看嘛？你看着讲，即马佫一支3垒安打吼。是，老师头拄讲啊，完全打击啦吼。所以头拄咱看到转播单位伊所呈现的就是，哎呦，接起来，好加在5连停，安尼跳起来接杀出局。这是今日面对乌塔尼，第一局2垒安打，第2局红不让，这共款第2局1垒安打。这个时阵哇，这球伊也无接到，有可能3垒安打咧。有可能3垒安打咧吼。哇塞，这是第4局吼，第一个出局速度甲你压起来。共款是，这个真正诶，搁要甲你喊第1球啦吼。感谢咱的5连停先生。
有影。过来轮到的是因的二番，鉴定上。屈到啊！哎，啊，今仔日的两届打球拢是互刺杀，哦，伊这三届啦吼，三打击届都真悬哦。是，去年伫即个软体银行有超过3成的打击率。是。一个好球，两粒歹球。对啦，咱头拄咧讲，更较厉害的打者嘛，有可能8%，是不是？有影。系啊。一个好球，两粒歹球，面对的是二番。这个是偏较外角吼，所以这个时阵是3粒歹球，一粒好球。这个时阵咱来看到咱的牛条，有人咧烧。这应该是张俊伟啦吼。张俊伟，软体银行。是，这时阵共款找到一垒手吴念庭，轻轻松松刺杀出局，维持安尼表现啦吼。是。同样，咱的这手臂上也是不遐稳啦吼，只是咱用固路的这处理方式，安尼莫互伊讲喙，也是讲亲像前几局拢是轻轻松回对，就是甲外角去安尼，莫出现安尼吼。过来是轮到的是因的苏祖基，因的三番铃木啦吼，今仔是一 K， 一个保送，一个安打。面对苏祖基咧，第一粒球是歹球。咱希望这局看法度第一次吼，互日本3-3了无？有影。这球是偏外角的歹球，两粒歹球。这球是界外球，看这现场啦吼，这气氛当然是日本队的这主场吼。明仔阴暗是日本队韩国啦。是，同款嘛是安尼这个局势啦吼。这球也是较偏打者外角，歹球，3粒歹球。日本是主办国啦，所以会拢暗时。伊暗时的比赛拢摆伫暗时。是。拢暗场啦，因无日场。3粒歹球，一个好球，沙主琴，即个互伊讲出去有守备的机会无？二垒手甲伊接起来，郑中德，哇，真正互老师讲着，3就3了，水水水，维持安尼就好。好啊，咱维持安尼，咱就要来得分啊哦。虽然咱头拄啉安可咧。是一个满垒的局面占垒啦吼，但是即阵到轮到的是咱的4番张玉成，有影吼好，即阵嘛要鼓励咱的这个好朋友，继续来甲咱支持一下。即阵要轮到第4局后半局吼，咱头拄讲到张玉成，啊，今日较可惜的是即个吉利吉亚公馆，迄个双杀打，后头开到，怎啊断去安尼吼？啊，其实咱嘛是顺球第一支安打啦，主要安打袂出现啦吼。哦，这就是咱即届吼，咱总会输球的真大原因啦吼，就是咱拢无表现。咱的腿啊拢练去是，哦，练机啦。有影，张老师嘛有分析着讲吼，即个澳洲队因南半球啦吼，即个拄好拍煞，小好嘿，小好咧，啊，咱台湾搁休一个过年啊。是啦。啊，虽然因讲干那休2工，但是，迄个咱讲其实也未完全烧，啊，尤其咱搁去即个宫崎，吼，迄个所在，搁拄着一工落雨，本地球是遐是日本较袂落雨的所在，搁互咱拄着安尼。啊，其实小的这个机会无介济啦吼，啊嘛有真侪选手是坐飞行机打伫美国登来，是，啊，所以有诶调整方面也个，吼，这个也有真侪吼，这个还个加强的这个所在吼。啊，明仔咱是对这个 Czech Republic 是捷克啦，明仔是日场的啦，日场11点，在这个时阵吼，啊，共款咱嘛是会伫遮为大家来放送，共款要互大家看讲，咱其实也是。
这个第一场赢场应该也出现啦吼。是啦，是，所以第一只，好，这阵咱的编的讲吼，讲安大就送，安大就送啊吼。因为安大就杀啊，因为这阵还要送出去呢。也无安大。对啊。无咱若当然啦吼，应该是机会真少啦。咱若输啊 check，咱后一届资格赛开始拍咧。老师，我资格赛不要甲你宣布啊！我希望伊我莫去拍资格赛。对啊，去年咱拍迄嘛心脏要长去呢，点去呢吼。咱拍到上尾一场西班牙，是啊，本地输啊，这个迄场倒赢呢。吼，边个有要来甲咱讲？好来。有3星甲有安大，都会当查图输信，送面巾安尼。有3信哦。你讲咱甲对方3信买啥？哦，OK， 好啊。安大。好，咱安大。安大啦。哦，阿文的动画。好，安尼我知影。好，咱讲这个阿文啊吼，就是这个。因日本嘛讲换投手啊。是。这个是名字上。应该是叫做迄个名字上，咱来看一下吼。咁是即个宫城。对。宫城啦吼。是。宫城大是讲宫城大美啊，宫城大美啦。是因第3任投手。哦，这个是奥利克斯，伊来自奥基纳瓦啦吼。伊是兴南高校啊吼。哦，兴南有影厉害。兴南嘿，这兴南是名校啦，名校。哦，我尾也有去奥基纳瓦，所以阮去迄个因迄个餐厅内底，大家拢钓。兴南嘿，这球咱先来看，小杜团用一垒，哇，卡定无法紧啦吼，所以也是去用刺杀，伫咧满球数的这情形之下，有影咱佫讲一个规则啦吼，咱今日台湾队若是出现安打，咱若是这个投手，咧投有3信，咱就送咱的纪念品。至少安打的出现啦吼。是。这个宫城吼，宫城这位投手非常的少年。是2000块一年出世的啦吼，目前较也未满25咧。是。哦，但是伊伫奥利克斯吼已经有49胜啊咧。哦，6年，伊这应该是高中毕业。嘿。高中毕业就加入职业棒球啊。是。后尾咱嘛咧讲这个小黑奥塔尼，一开始嘛是成立日本职业棒球，尾仔才顺球去里外发展。哇，这球叫伊声着，两粒好球，一粒歹球，即阵讲的是叽哩叽哩公馆。奥塔尼主要一开始是伫日本北海道，是哦，日本回退的迄个倒数队啊。是。这个球对大家嘛真熟悉啦吼，对台湾的球迷来讲。哇，这个球为大家起落吼。是。两粒好球，两粒歹球，投球的是因的第3任投手，所以头拄啊，迄个嘛算起来拆炸弹的。拆煞都换人啊。因投手足多啦吼。目前同款是满球数，去哩叫公馆面对。第3任投手，名字。哦，伊这球路嘛吼，点球、切球吼变速。是。这个应该就是伊的快速球啊，这个应该是伊的。哦，但是这个球我看是伊的点球呢吼，伊的sinker 94咧。sinker 咱一般来讲伊地就是2线啦吼，2线的地法啦。是。2线的快速球啦吼。补上啦吧。95迈。哇，这点补偿吼！补偿，这今日台湾队有补偿，敢会使送。咱等于愈来愈无志气哦。好，袂使，有安大才会使。我讲已经笑甲变过吼。愈来愈无志气啊你，好啦，爱有安大啦。安大要出现啦。阮5连场要讲安大啦。因为顶半局有好的守备表现哦。对啊，这局应该嘿，对啊。哇，这叫怪着啊！这变速球。
是。这个是斯莱达。斯莱达，嗯，斯莱达咱遮嘛有。国球啊。国球哈。嗯。斯莱达，啊，咱这个大陆拼音是写做安尼。嗯。啊，这球同款是界外球。哦，伊这同款是丁球。丁球啦哈，一个斯莱达，一个丁球。是。一个骨的啦哈，一个金的啦。是。哦，影过去老师嘛有写真侪文章，关于较早，吼，咱华语翻做伸卡球，王建民的这个招牌哈，但是你讲袂当安尼翻。对啦，伊迄翻伊迄性格有问题啦，因为咱性格即个音是为日语这来，但日语的性格无等于是美国的性格啦。对对对。诶。哇，但是这个时阵吴念婷佫互伊三振。哇，这个嘛是国球啦，吼，嘛是斯莱达。斯莱达。这是第4局的第2个出局数。吴念婷去用三振。过来要轮到的是阿坤。阿坤。各位观众朋友，我是无要留物件呢，我想要送出去呢。阿坤，加油！阿坤的今日第1个打击，打击的是去用刺杀，即阵一垒有击了公馆，4粒白球徛去一垒，哇，拢是即个位去用成着。这些是讲无啦，我讲有即摆哪讲无，这伊个斯莱达。斯莱达其实你讲一个倒投要对正拍的斯莱达要投了好，我那无容易呢。是，尤其看真好势嘛吼。对啊，伊角度会看较济啊。或即个骨汉字的掉头的。即个嘛是斯莱达。是。所以含这个名仔去佩戴是因的这个交换哈，肉月建设是，就是配球的部分，今日嘛是甲咱压这个4安尼。这粒是伊的点球啊。点球嘿。这嘛是 Davis。这算精神领袖啦。哈，即个无法度参赛，都甲伊的球衫吼。是。吊伫即个休息区。这啊，就是伊的变速球。85迈的变速球，倒投对正拍的变速球啦。是。两粒好球，两粒歹球，面对是咱的7番江坤宇阿坤，哇，这个互声着，这是这局的第2 K。三振哈。三振，吼，这个咱的吉拉公馆留下一个一垒残垒，哇，真正足毋甘的吼，咱即阵安打数。hit 度拢是挂零。是。基本帮顶头3粒亚两。加第4局的7粒，咱第5局一定要开破呢。无哎，加油 ，Team Taiwan！ 即阵的这个台湾时间是7:48分啊，遐嘛要活9点的时阵啊。对。咱望咱会当拍到因遐。10点，这有阵啊，唔知要讲啥物啊！加油加油！至少安打分数，至少安打分数。对啦，目前拍到即站就是讲，莫讲造成一个无安打的比赛，还是讲搁去用迄个送亚两。所以大家好，咱即摆有新的规则嘛，头拄咱讲三振就送嘛，所以咱即阵会当期待咱投手甲三振就送对啊，对啊。爱查阿文的图，咱等下三振的时阵，咱的阿尼美咱的动画就会跳阿文。即阵咱看到咱的即个镜面头顶，有即个 QR code， 就是咱的台语新词。你甲扫落，就是咱半当来的心血，拢伫内底。就是咱安怎甲即个术语甲讲出来。当然，咱讲过去，咱的棒球是有来自日语的这成分，日语的成分，佫有来自伊的英语嘛，美国英语嘛，伊棒球从早是美国嘛，美国传到日本，日本传到咱嘛。是。咱传到咱以后是战后开始有华语的。其实即个4种语言，华语是上煞要有的啦。所以咱嘛讲到真济。即个台湾
流行文化内底讲到棒球的有影较少啦吼。啊，但是伫1977年过去，老师嘛讲到一个经典叫做 Force Out 封杀，文化部的部长小野所写，小野李万啊，混唔对去，混唔对，迄是 take out， 是，迄是刺杀啦，刺杀啦吼。啊，所以这就是咱讲，其实咱亲像日本。伊的这个流行文化和棒球的牵连是真济，美国更较侪，美国较侪，啊，所以咱啊看，亲像咱咧看的这个漫画，吼，有日本的，有美国的，是，啊，其实咱也阁欠一块，那么代表讲，咱的文化咱阁较侵占的，除了咱咧讲棒球以外，同款呢，这个投手应该是换张准伟啊，张准伟哈，是，咱头拄有看到牛条咧烧的，张准伟过去嘛是咱有报过哈，伊是咧这个国宝家乡啊吼。啊，目前是伫即个冷银啊，冷银啊吼，来，这球甲接起来 ，fair shot 中外野手甲接起来，一人出局。张俊伟用2粒球，然后张俊伟咱讲到吼，伫咧过去咧U18时阵有参赛，吼，迄个时阵嘛为咱台湾队吼摕到真好的这个成绩。哦，张俊伟吼。这个应该是2当前啦，因拍败平顶高中，迄个时阵咧，伊含这个共款嘛是伫日本发展的，吼，咱讲这个嘛是相当流发展的吼，甲迄场比赛摕落来，这球是歹球，连续2粒歹球。后影咱过去嘛有讲到吼，最近搁较侪咱的台湾选手去到日本来发展啦吼。哇，连续3粒歹球。迄同囝就是控球问题啦。是。张俊伟一个起来先解决第一个打者，但是面对奥科莫多，先3粒歹球，搁投1粒好球。我科莫多咧，今仔日是一个 K， 一个保送，一支安打，这球可以讲出去，哎，接起来，接杀吼，接杀，这是单身位。哦，今仔日伊第一个有工课，咱今仔看到拢是哇，这个右外野、正外野这个方向啦吼，连门口走较忝，啊，拄啊 Fairchild 嘛有几球，今仔是第一球找到身位。这轮到。这因的6番村上宗良，张俊伟就是甲即个孙奕蕊吼，较早伫高宝啦，高宝嘿，两个算共队啊，队友对。哦，佮有即个弹幕型啦吼，咱过去伫咧12强的时阵有看到。然后咱看到讲，因真正是自即个。真细汉的时阵，吼3球棒球开始，最近嘛有真侪影片是因细汉的时阵，吼都记录落来的这个影像啦吼，就是因对棒球未来的想法，啊一个拢已经来到这个大比赛现场安尼，要开始开花结果啊！是，2粒好球了后来1粒歹球，哇这个。被丁顺三垒审，伊手一比无出腿啊，然后好球1粒歹球。开花结果啦，应该是讲要来到这个修行的时阵啦，是。这个球讲出去，吹到，安可接起来，3上3落，4、5局。3上3落会使送吧？会无？会使，我讲会落去。老师你讲会使无？会送，因为咱已经会当拍到第6局啊，对无？送，查图就会当送，你有查到 QR code 就会当送。好啦，紧送一下吼，心情较快活一下吼。13-0，好，咱这回嘛是互因2届3上3落。但是爱说你哦，你5局起哩吼，15分嘛。嘛是共款啊。15分，你第六局15分嘛是共款哦。是啊。对啊。所以咱这阵会当，咱这阵嘿对。爱说你哦，啊，搁2分，
好，咱即阵求安打送。好，咱要搁一个工商服务的时间，咱等下 Do Up 单身位郑中铁，Stuart Fairchild， 好，咱的新书，好，你甲扫落，无你新书扫一个，代表你有扫。咱过来第五局开始应该是林家静吧？哦，林家静吼。敢是应该是林家静吧？哦，是林家静，林家静，这个图是毋对的。嘿，林家静单身位，郑中铁。对，因为头拄啊，这个江坤宇阿坤是去用三胜啊吼。最后一个嘛，伫第四局下半。对，安尼咱的这个镜面 Do Up 爱甲落掉去。好，咱是自林家静开始。后影吼，这个换者心情啊吼，咱来讲一寡即个老师较专业的，就是咱头拄有讲到吼，咱选择的即个词啦吼。是。老师头拄嘛讲到即个记起的即个打线。记起的打线。就是一倒一正安尼啦。是。但是今仔咱即就是还未发挥作用，吼。所以因为咱伫咧迄个讨论的时阵吼，有真济就是讲较早的细汉时有捌听过。甲即个一般报球的时阵，对，嘿，佮讲你到尾啊有的是华语发明的，对，华语可能有英语来，是，譬如讲简单讲一个，我之前咱捌讨论过，讲即个华语定听到讲即个你来我去，这个拉锯战，嘿，吼，拉锯战英语因其实毋是讲因安怎讲，因叫做洗手间，洗手。亲像迄个空调板共款，嘿，所以你若讲咱比赛是即个你来我去，咱嘛讲空调战，空调板嘛，就是分数你来我去嘛，拿即个跷跷板呐，好，咱会帮你加做是即个 highlight， 好，这咱来放。类似这啦吼，类似有一寡这用词，你来我去啊，有的是台湾家己发明的，像讲台湾发明。通水的，一个棒球术语，就是车保庇。这华语嘛无，日语嘛无，英语嘛无啊。对，车保庇。是。哦，即阵咱论到的是家政。家政顶一个手徛起你甲铝包头顶，是靠这对方这失误。即马投手共款是即个攻击。大味啦吼。强城啦，嘿，强城啦，这是因第三任投手，哇，这球拍得无好势，是界外球。即马第一击出现啦，哇，这目前安尼拍到即马，自昨拍到今仔日嘛，较拍3支安打呢。这巴豆有影伤练去。虽然咱今日上垒包的。但是是保送嘿。你看，讲的过来，搁得着人啊。好，球得着。hit by pitch 啦吼。是啊，搁甲咱接着啊。好，球得着。好。好，这嘛是咱讨论出来。嘛有真侪人，老师嘛有讲到，触身球其实毋是啦吼。咱讲着衫，着你手臂诶，即个装备嘛。装备啦吼。着无啊。对，这无人出局哦，单身位哦。答应一个哦。会啊嘛是。会啊嘛是。单身位较大问题就是讲对倒拍啦吼，伊会较惊倒拍。咱即摆来看即个倒投吼，即个强城有法度来甲突破无？是。一个摆球了，甲即球讲出去解决。这转播单位实在是有够残忍的，一直 take 记分帮。是啊，这叫做 double digit。double digit。双位数啦吼。这球是较浅的，哇！个团用一垒，这不好你家在卡顶较紧淡薄。是，但是因为这球吼险吼，造成一个 double play， 可以卡顶徛起一垒。这算是一个压算。是。一个人出局，甲这个林家静吼封杀起来。这轮到的是咱的第3轮的郑中铁，咱的一番。
第种天今日是一个刺杀一个保送，较可惜是咱第三局吼，这个满垒的局面内底林安可啦吼，咱希望会当即局看到安可。一个关球哈，是，一个好球，一个歹球。面对的是因第三任投手，明记，好了不？这是盖外球，两粒好球，一粒歹球。这共款是一粒歹球。two，啊，咱看即阵日本的这个牛调嘛，搁咧烧吼，这个是 Koki Kitayama， 其他要嘛应该是83啦。是。算了袂歹哦。来到满球数，啊83号数哦。应该是双击双击啦，双击嘿。83双击啊。满球数，这种摕个打击，算掉啊！哇，这是保送哦。保送。哦，袂歹哦。算哦。即马嘛是有呛死啦吼。是。嘛是有机会。Stuart Fairchild 顺球，伊伫即个赛季安打。这支安打出现哦，毋那是一把安打，嘛有可能拍破阿两哦。是。哦，因为即马得点箍仔有人。是咱的林家正啦吼，头拄啊 hit by pitch， 毋是林家正，是咱的单身威，吼，这个压算。出去无？哇！foul ball。哇！这实在是吼，这家长有够成的啦。这是。就来看画面啦吼。是。看卖咧。搁一个。Stuart Fairchild 面对Miyagi，这球讲出去是伫。看卖咧，伫界内啊界外安尼看，这个角度看袂出来，这个角度看袂出来，嘿。好，这时阵开始咧辅助判官吼 review。这有够重要一个判官。哦，这攻击的3分呢，13-3呢。这阵画面是 take， 拿，烂。今日看有人会啊念符号无？是。过去这个国际赛有一个做法来个做法一个啦吼。啊，这个时阵啊真重啊！啊，做法吼，迄啊较早同有名就是这，吼。哦，我知影你讲迄个。迄是美国较早最有名迄个 Cotton Fisk 啦，伊讲一句出嚟，但是天顶咧飞，一直你嘛改来。是。有影昨咱看到第一个打是1975，我会记1975啦吼。1975这红梅啊对红人的世界大赛。哦。一直人家飞，甲飞入来，甲飞入来。这时阵咱嘛甲飞入来呢。对。开始飞入来。这阵咧判决，哦，应该是。滑了吧？哇！真无彩吼。呀！甲昨共一个位啦吼。哎呀，实在是吼。加了有10正啦吼。有够可惜的。是。有够可惜的啦。哇！伫咧第5局的这 Stuart Fairchild 这球去用看解挂。安尼看无啦。是。啊，无论如何。这球讲出去甲安打哇！哎呀！多着三垒手。safe。三垒手吼传向二垒吼。差点仔相杀嘞。是啊。哇，这真正是哇，突破第一支安打的几率吼，真正是。真无彩啦。真无彩吼。这三垒手传向二垒封杀。有希望吼。是。有希望。这轮到的是安可。再次吼一个呛数吼，伊伫第3局迄个满垒吼，残垒向三振。是。好，我要套一句吉贤的话。互看者，互评判者。
刀较闪淡薄吼。开始保守就哭出来啊。是，啊，即个咱过来看即个 replay 啦吼，三垒手接到了后，伊想要来一个5-4-3啦，是，所以即阵咱是1-3垒有人啦，哇，这个叫伊成着，这个球应该嘛是应该是斯莱达，应该是伊个球，林曼克第3届打击，其他先甲放过。是。目前两条好球，一条歹球。1-3垒有人啦！哎呀，搁失推啊！哇，这是另外一 K， 这是林曼克今仔日第2 K， 佮留下一个1-3垒。1-3垒的站垒啦，目前比赛要进入到第6局啦吼，咱嘛一直讲到这个赛制受考倒吼，所以咱伫第6局无得到分数，第7局就对，第7局就3啦啦，是10分啦哈，10分嘿。有啦，7局下半啊，佮摕着4分，就佮继续拍落去啊啦。好，来咱的边呢，网友有咧讲，即届转播有加分哦，感谢台语台，多谢台语台。这个看板，咱嘛真用心咧做吼，咱嘛做真侪讨论，再甲大家惯用的，也是讲大家较无熟悉。啊，连讲咱过来创，过来增加一寡头头我看，比如讲我讲即个卡条帮，空桥帮，空桥帮吼，我感觉这真趣味。这个洗手间嘛，就是讲拉锯战嘛，吼，咱就随家加做一个 highlight 啊。对，类似即种的啦，吼。是。啊，过去咱嘛有咧讲摕去杀数，迄嘛有想伫咧咱的这个新数内底。迄个得球安打吼。对，所以吼，这个观众朋友，咱等下若是第6局倒来时阵，吼，你若看到 QR code，就会当去偏芳一下。啊，迄拢是老师吼，甲真侪先辈的这个。对啦，咱转播的过程中，咱就去撞到这问题嘛。对。有影吼啊，尤其咱嘛这讲到咱礼拜4的时阵，吼，咱咧讲的，吼，老师咧报球的时阵。就是会传达即款的这个新词，啊，你个配音，吼，咱这 QR code 来去吸收来，后摆大家拢是台语的棒球碰。比如讲，咱自古早应该是开始看 MLB 开始吼，咱定听到这个 Warning Track 哦，Warning Track， 因古早咱这个棒球也无这个用词啦，吼，啊，到尾咱因我去华语拢翻做警戒区啦，警戒区啦，吼，啊，但是伊是 track。这个应该是一个跑道啦，应该毋是 run 啦，嘿，所以应该是讲警戒道啦，吼，咱真个讲啊警戒道啦，吼，伊是哪一条路嘛，嘿，警戒道嘛，是，吼，甚至于咱包括咱咧讲的讲，即个华语讲好球带，strike zone，英语叫 strike zone 开是一个区域嘛，伊一个区域哦，比个冷静，strike zone 啦吼，有影。咱来看是啥物牌啊，落落爱甲大家介绍即个牌啊。境外啦，咱今仔无用着啊，咱今仔无用着这啊。无机会啦。你若讲，不是啊，你若讲2-3垒有人啊，撞着奥塔尼，咱就可能甲境外甲一垒啦，吼。啊，今仔嘛无法度境外，因为伊起来第2届的时阵，就是弯垒啊，你若讲一垒空的，就应该境外啊。是。有影，这嘛是。啊，咱换保守啊，吼，换阿红啊，周孝宏，啊，投手共款是张俊伟啊，张俊伟是，这用球数第6局啊，吼，这个伊的第2局啦，吼，13粒，即马轮到七番啦，吼，是，马基上，马基，咱今仔投手的用法来讲，你也控制伫30球，你明仔载爱使用。哦，是，就是30球毋免休困啊吼。是。这球拍伫天顶，佮随着林曼克稳啊，佮接起来。哦，共款吼，咱嘛望张俊伟有三振，咱就当送物件。因为张俊伟顶一个局数，拢是靠着野手的帮忙。伊即马连续4粒拢飞球啦吼。是，拢飞球接杀。有 K， 吼，咱的阿文你着甲查倒起来。咱就会送物件哦。啊，咱即个就是讲30粒球免人工啦，吼。啊，你啊超过30粒，无超过50粒休一工啊。是。吼，等于讲后日对韩国爱用。爱咧用一下。嘿，是。吼，咱等于就是落尾韩国无退路，
嘿，哦，来，即摆换这时间管理大师，哦，阿连亮啊得上，阿亮啊，嘿，阿亮啊，其实伊这名内面一个甲时间大师较有关的，壮，勇壮的壮，就是壮，有用啊粗勇嘿，粗勇有较有法度，时间管理大师较有法度管理，是，哇，这是一个歹球，哦，关电重量哦，阿亮啊，有中啦吼，有勇中啦吼。有勇壮诶，哦，较早咱迄个台湾这棒球嘛，做侪中的，迄拢是农药，农药的中。兴隆，对，兴隆，嗯。这粒球，那个歹球了后，勇壮，勇中，对。K 哦，搁一寡农药，对，好像是上强的，要偷的。哇，这个无甲声到的。咱较早同一师，搁有一个洋将是罗宾森乾隆因老爸叫做阿 Q， 阿 Q 卖面的啦，汤阿面的啦，迄就是为因拍广告啦，啦，拍广告的啦。所以我的名毋是我的名，来哇，这球向撞出去，这是小都无法度处理啦吼。这管理大师讲安打，讲安打，嗯，这是第6局，另外一支安打。啊，即阵咱嘛看到吼，这个四组啊，四组啦吼。A、B、C 嘛，Pool A、Pool B、Pool C、Pool D 嘿是，Pool D 嘿。四组啦，四组啦吼。四组20队啦，一组有5队啦，嘿。分4队落去比赛啦，吼。咱 A 就是波多黎各啦，吼。B 的是伫即个 Houston， 吼，伫即个 Houston 嘿，Texas 德州啦，吼。C 组就是咱嘛，D 组是伫即个迈阿密嘛，嘿，伫即个美林鱼的主场。是。即阵来到交换，哪层有换人，莫里西达。莫里西达3趴吧？是，吼，这西达就是下骹迄个 A 啦吼。对嘿，3趴啦吼。3趴嘿。森林的森啦。莫里桑安尼吼。莫里桑，这较早咱台湾做者叫做莫里。莫里的嘿。莫里的森嘛，森林的森嘛。对。吼，咱过去做者日本时代，拢球手来吼。嗯。这个时阵。头拄也讲一垒安打的吼，源达桑来甲一垒，即阵一个莫里西达。哦，伊这是现实的吼，来自即个阪神的双台，伊嘛是迄落啊，吼，嘛是叫做肖达，是。肖达吼，即个莫里西达。是。两粒歹球，一粒好球。哦嘛，非常的少年啦，即摆我那25岁尔。有影吼，咱看到讲，因为日本要寻求连霸啦吼，所以伫所有这选手嘛是拢一时之选吼。是。啊，有的人嘛讲，哇，这个看到奥塔尼，大家敢若看到神共款吼，大家拢嘛对来看我到香山无？有啦，香山啦，化解这个危机。3了。哦。好，第6局咱的得分哦。哇，这香山吼，真水啦。哦，这个6-4-3哈，6-4-3的香山。好，目前比赛要来到第6局的这个后半局，吼，咱突破击球有安打的这个出现。我影马仔啦，对这个 Czech Republic 吼，就是捷克吼，这个北队对捷克吼，因派出来这个咱讲阵容啊吼，嘛是派阵容较无好的啦，所以有个人讲，这对捷克啊，今仔佫拍了袂歹，安怎拄安怎啦吼，所以咱马仔其实嘛是会当调整一下吼，啊，上重要就是同尾迄阵韩国。即两场拢做重要，拢重要，就是讲拢袂输一啦。无退落啦。若袂输一，你爱佫靠别人。你晋级吼，咱若要晋级，咱着爱即个澳洲输日本输韩国。是。吼，啊，咱赢韩国，
吼，啊日本赢韩国，是，啊韩国赢澳洲，有影，啊这个有机会。这就是。啊，咱希望讲日本吼，为着咱输的输伊也好啦，市场拢互恁赢好啊啦。咱替小黑奥塔尼加油安尼。对啦，咱马仔咧加油啦，市场拢互恁赢啦，嘿，因为咱才赢对韩国嘛，啊最后一天对澳洲啊。好，影这个比赛哈，咱讲时做预赛甲拜一啊哈，吼，咱是连续拍4天，啊，咱甲拍到礼拜，啊拜一个有其他的这个比赛啦哈，所以啊，其实咱可能差不多第4天，毋免拍到第5天就知影差不多进是啊，咱无，咱可能要等到第5天啦吼，那是第3个车到韩国加澳洲啦。啊是啦是，韩国加澳洲嘿，有影上尾一天啦吼。无。最后一天是日本加捷克，是，拍到拜2啦，嘿，拍到拜2。啊，礼拜咱是日场咱加韩国，是，啊暗场是日本加澳洲。有影。好，这个时阵已经是第6局啊啦吼，后半局，吼，咱5望的就是咱看到咱的这 H， 迄道头顶跳起来。咱即马是讲句啦。系啊。吼，咱咧讲讲句啦。系啊。啊，讲句吼，讲句这就是为日语来啦。啊 ，skunk 啦吼。诶，啊 skunk 吼是为英语来啦。是 skunk 啦吼 ，skunk 啦，这嘛是棒球的术语啦。skunk 是迄个臭气啦，嘿啦。哇，这镜头嘛是真正有够残忍的残忍。这镜头 take 竟然是林安可，因为今仔有2届吼流落沾泪啦吼。不如咱5望张学成开炮开轰。哦，咱讲顶回哦，这个咱讲的吼，八三双击，嘿，双击，可去其他烟嘛。57号。伊是你老师头都有介绍过吼，就是哈姆倒数队的啦吼，就是过去这奥塔尼的。奥塔尼嘿，日本回退嘿，日本回退，北海道回退啦。有影。这边轮到是咱的4番啦吼，咱的公部长张玉成。其实咱今仔有徛到3垒过呢，满垒过呢。这个球是偏悬的歹球，2粒好球，2粒歹球。这日本队派出来第4任投手。这个83，伫这2005年，主要是担任这个先发的角色。是。啊，先发22场，还是9胜5败。有影吼，所以咱这个。第4任的面对因的第4任投手啦吼，咱看真正会当突破一个无？就讲出去安大吧，安大出来啦！紧来查到，紧来，安大出来啦！耶，公部长，Team Taiwan，安大出现咯 ，Team Taiwan。哦，这总胜吼。总胜安大无讲久啦，是无失控区啦吼。啊，一球打真技巧吼，打落伫这个二垒手的后壁啦，吼，二垒手后壁正外野手的头前。第1个安打。这轮到也是咱的 DH， 记了公冠。安打出现过来就想要拍破阿两啊。是。记了公冠，加油！咱本轮的勇士，这球声会出推啊吼，2粒好球。这球是巧球啦，吼。是。卡布。2粒好球。顺球一个突破，哇！这是一粒歹球，一粒前脚步，变速球啦，哦，即马拍出来啊吼！这个你讲咱的规则吼，那是第5局吼。Termination rule 啊， termination 就是终结啦，安尼意思，甲你结束啦。
人这叫做 mercy rule 啦 ，mercy 啦吼， ，mercy 啦，较莫互你注意咧啦，嘿啦嘿啦嘿啦， ，I beg you for mercy。嘿啦，哇，国去互伊声到，这是哇，这个球出推啊吼，国去用三振，对袂飞对啦空三振啊，是，飞棒落空，真大机的电风，电风，真大港啊，真大港嘿，诶，这大港诶，是。加油！即阵要轮到的是咱的吴念婷，第三届打击，第一球是界外球，哦，这个球速嘛是真紧的，95迈。来，吴念婷，加油加油！今日的这个打击，一个刺杀一张 K， 突破一个突破一个，甲国防部长送送倒来。吴念婷应该是捌拍过这个北山的球啦，会球啦吼，哇！即届看到佫是一个封杀，封杀封杀哈， ，force out 啦吼，这算压算，也算。所以即阵压算的一垒是头拄啊，一个打者吴念婷来到一垒，目前也是13-0啊吼，咱搁讲一遍啊，就是7局7局10分，江坤宇。这球，阁是互伊声到，两粒好球。这对咱台湾来讲吼，虽然有突破安打啦，但是即阵13-0，阿坤加油！好无声到，两粒好球，一粒歹球。这拢先摕到两粒好球，拢对打者较不利啦。是，两粒好球，一粒歹球，一垒有压选的吴念婷。这球讲出去有啊，大机会无？打无落去无？界外球无吼。是，这是阿坤啊吼，这球讲出去，遮抢平的这个界外区。这敢是咱台湾的吼，应该是咱台湾的吼，加油团啊吼，也是输气袂当输。伊这届叫做啥物啊？叫做 CT Amaze 啊。CT Amaze，有 CT 啊！好哈，好你佳哉，无出一下，无出双手一比都无出啦。啊，你也举一手就歹啊啦。是，头拄仔个顺球，这个一垒线吼，双手一比。哦。啊，认真嘛咧，这其实要判嘛是会使判咧。两粒好球，两粒歹球，阿坤的打击，这球共款甲伊破坏掉去，包包。面对的是因第四任投手吼，其他也嘛送。就讲出去，哇，吹到一垒手，一垒手传到一垒啦。哇，这是13-0啦吼，所以咱看到伫咧第6局，咱就结束比赛。好，恭喜这 Elsa 得到Otani 小黑的这个面巾。啊，不是叫咱讲吼，因为这个赛制也袂咧啦，也袂咧啦。伊这是也袂咧，伊是15局15分嘛，啊7局10分嘛，7局拍煞嘛，所以也袂咧，嘿，这也袂咧。冷静，嘿。我是无看下班啊，是这个想替因烦恼，想替因紧张啦吼。7局爱拍煞，10分啦吼。所以第7局咱就爱尽量拼分数。你也讲5局以后15分啦。啊对啦，就是7局以后10分啦。哦，包括我这7局啦，是啦，是有机会的啦。咱啊，你13，
你13分，你也7局下摕到4分，就应继续拍第8局、第9局啊。是，加油！咱有送一条面巾出去啊啦。安打出来了。安打出来了。啊，即马有分数才要送啊。啊是，敢袂使送其他的边呢？袂啦，明仔载后日佫有通送的啦。哦。会啦。哇！这是来自咱日本的这个朋友吼，因为我有送伊这个白沙屯妈祖的乖乖，伊咧看咱的这比赛。台湾加油！吼，明仔载咱对的是这个捷克，啊，搁有是礼拜，咱对上的是韩国队。继续吼，这个第7局，吼，咱嘛看咱的这个投手可能嘛是搁有换啦吼。你用球数嘛，小爱控制一下。是。哦，只要今仔日啊36球以下的，拢会当出场，然后明仔载会当出场。是。但是连续袂用连续2天啊出赛后日就袂用出来，爱迄一天。所以这嘛是考量到韩国队嘿，咱的投手的安排。就是讲，因为对韩国个对韩国是较硬啦，一定是比切克较硬啦。一定是车轮中的车轮安尼吼。是。啊，这个画面看起来就是。这个沙主神和林家正吼咧做对话啦吼，佮包括着咱看到这个应该是张俊武，是，抑个是伊啦吼。这准备也要继续来伊的第3局。37号嘛吼，张俊伟。无换啦吼。无换。这个时阵用球数是27粒。哦，这个乌塔尼向换落换萨多桑。张俊伟也今仔日投超过30粒，伊就变后日爱出赛啦。吼，就50粒以下啦吼。是。所以即阵咧大打吼，甲乌塔尼换落去是即个萨托桑。萨托应该是阪神的吼，萨托泽定明辉吧？是。吼，应该嘛是一个明星球员啦吼。提鲁阿基萨多，吼，佐藤辉明，毋是明辉啦，哈，辉明。哇，但是第一个张俊伟就甲伊送起一类补送。辉明较成日本名啦，啊，明辉就是台湾名。对。老师头拄讲到伊来自这阪神好啦吼。是。二番共款是这个康度金庭。伊这今年吼，头拄即个杀到吼，左定有40封的，40支服务人呢。是。我想相信大家逐队啦吼，因为这是日本队的第一队。相信咱讲 C 组的每一其他球队对日本，可能拢是安尼结果。啊，今日这个康度上是互世界刺杀 for nothing 安尼吼。不，咱主要是因为咱昨输去。哦。你也讲咱昨赢，哦，咱今仔日下面。投手的调度还袂花迄落啦，是，哦，还袂遐艰苦啦，哦，即阵拍起来就安尼，白骹白手，看有一个打波play机会无？哇，嘛是讲红三啦吼，所以这个工作上呢，透过这个压算来到一垒走二垒的向封杀起。即阵要轮到的是因的3番狮子去铃木。张俊伟应该嘛来适应讲，后摆我伫日本拍球，迄个气氛是安怎吼？两体银行是，你来看嘛吼，
after seven innings， leading by 5局後嘛，吼，5局後15分嘛，是7局後10分嘛。對，啊，頭拄咱是第6局結束，對是5局後，但是伊也無15分嘛，也13分嘛，所以比賽繼續進行啊。是。即陣換即個 pinch runner 換大炮換大走啦吼，嘿，即個是5局，這應該是5局收到。迄個同有名迄個啦，迄個卡丁周卡丁東通緊啦，嘿，周東油經啦，哎，油經是來自能源，能源啊，能源嘿，所以即個能源對能源，而且卡丁是非常的緊啦，真有名啦，專門咧帶走的，哦，伊這就是算講伊的角色吼，伊的守備位置吼，外野會守，二壘三壘小度攏會使守啦吼，即種咱叫做啥物？ utility man 叫做萬能選手啦吼，係啦，utility player 啦，誒，咱華語叫做工具人啦，吼，工具人啦，但是工具人會叫誤解啦，誒，即十步上好，對啊。這是2023年，Suzuki，是，這因是哦，這個 Darvish 佇遐，哦，伊就是這個大炮，周東，油經，哦，伊個卡丁是真有名，真有名吼，佮甲 Take Darvish 會3一屆。哦，伊個頭壘吼，伊個頭壘每一年吼攏是2位數的，伊7檔攏總頭壘230次。是，至於講佢應該有守備的機會，我甲接起來就好。來呀吼，來，二壘來，接起來冇問題。2出局，鄭宗摕甲接起來。好啦，雖然安尼講吼，第2局、第3局紅。第2局紅這。主要第2局啦，第2局這有可能是破咱有去查者，有可能破咱國際賽紀錄啊啦。1局向摕10分，這應該是世界應該有可能咱至少啦吼，至少佇我印象中一級賽事有捌1局嘿，有捌1局40分啦。是。有影，這是世界史上頭一屆，咱是單局。60分上慘的一個歷史。是嘛吼，這應該是啦哈。對。咱自細漢看球看安尼，就是講在一級賽事吼，經典賽、奧運、世界盃、亞運，吼，包括講古早的即個洲際盃，是，嘿，攏毋捌看過，嘿。即過去咱嘛咧講，即個小黑塔尼哦，佇咧日本喊門的時陣吼，毋捌講過即個 slam 啦吼。啊，伫咧大聯盟是3支，啊，攏是對着即個公夢隊，吼。啊，這回咧第1局，吼，這嘛是咱講大會史上頭一屆10分安尼啦，吼。是。是來講，啊，要認真來講是無那無啥光彩記錄啦。無要緊啦，學一屆經驗啦。是啦。是。凡事攏有第一次嘛。不過咧，咱的張俊偉面對馬基哈拉，3粒擺球啦，哈。3粒擺球就是擱一個補送，2人出局，擱投一個補送。即馬即個頭拄仔，即個嘛是大打啦。大打啦，係應該攏到尾啊，攏大打啦，吼。頭拄仔甲即個尤西達吼，因個4番咧換落去，吼換起來即個。即個米卡哈拉。即個贏在啊啦，係贏在啊啦，哈。馬基哈拉啦，哈。馬基哈拉。即陣甲張俊偉換落去休困，伊即場比賽投3局無投煞啦吼。啊，即陣用球42粒，啊嘛保持伊會當佫佇可能佇韓國隊。韓國嘿，對韓國啊，佫都出賽。是，即陣張俊偉落去休困，咱嘛佫甲觀眾朋友互動者吼，共款，即 QR code 你愛掃，吼，咱就5萬等下起來，換起來咧投手三振，咱嘛佫送面巾，好無？後影咱就是伫咧第2局，吼，去互
啊，咱家己失10分啊，去互得10分。第3局，互因摕到另外这3分，目前是13-0。啊，咱有2届3上3落啦吼，互因3上3落。差不多代替约瑟达代替吉田即个马基哈啦吼，是，伊是叫做木原啦，木原吼，嘿木原啦，马基哈啦，因为一个马基，吼一个木啦吼，是，这是木原，嘿木场的木啦，木原啦吼，木原大成，是，木原大成，嘿木原大成是软体银行的，是，所以莫怪软体银行吼，遮尔啊出名，啊，即阵因的监督区，啊，这个总指标嘛是迄个吼，奥桑先生。后今仔咱看到这个画面，奥桑嘛有到现场吼。奥桑就是王政治啦，是，就是伫 Tokyo Dome，伊的正场边的楼梯，就是一楼的一堆方向的啦。是。哦，啊三类就是那个西嘛，就是长岛啊，吼，长岛无向啊。是。啊，因就是即个麒麟较早的一个收一类，一个收三类啦。对。嘛是一个地景啦吼。诶，啊一个1号，一个3号啦。是。目前这比赛咧，哦，这个临时，这个12号。是。临时上啦吼。临时上。临时上。哦，是来自大江雄鹰的这个大江哦，大江。来自高雄大江雄鹰啊。这球第一球接起来好不好？接杀，接杀无问题。这里是第3个人出局，用1球解决1、2垒有咱的危机。目前比赛要来到第7局的后半局。老师头先讲的剧本是4分嘛吼？嘿，4分。那是无法度摕到4分，就是明仔载再见，明仔载再会。See you tomorrow。明仔载再会哈。At 11，11点见面。是。哦，这场比赛安尼咱嘛拍2点半钟较加安尼，哦，所以这比赛就是大局啦，因为有大局啦。是。好，咱头拄看到吼，一个1、2垒有人来在情形之下，咱临时上吼，大讲雄鹰的这投手用1球吼，甲伊解决。过来，咱的有安打有分数拢送，吼。这小黑奥塔尼已经送掉嘛吼。有安打是一定爱送的啦。对啊，有分数。有分数送2分。好。无有分数会当送这无？会使啦吼。这是阿妹。有影吼，这个比赛真紧来到第7局这个后半局，老师头拄有讲到吼，咱这个赛制有考倒的这个制度啦吼，所以咱头拄讲到第7局结束了后，吼，咱即阵已经是上尾半局啦吼，即阵的态势来看，咱若是有着4分，咱才有法度进行到第8局。咱期待有新的分数入来，咱迄度已经有1啦，迄度继续来追加分数嘛，甲攻入来。有影吼，今日甲昨啦吼，咱的这个关键时刻，拢出伫同一个人，像什么人 ？Fairchild，Fairchild 昨若是第1球，迄球出去，迄气势完全无共款。啊，这就是我那开啦，我那开啦。是。啊，今日佫是一个界外全垒打。是啊。咱差点跳起来对吧？吼。咱叫是讲哇破2啊。第5局迄阵啊，哈。是。真无彩。有影。所以经典赛嘛有真侪经典的时刻。啊，这种画面看到佫有真侪啊，还袂出场的投手啦吼。就是驸马仔甲后日。即摆人换大打哦。是。这是
63号，这是咪？这个应该是咱的，伊嘛换投手啦吼，啊，咱嘛换代打。这球攻出去，哇，去哦，本垒手，这头拄来迄个张孝宏啦。啊，张孝啊，对啦，对。张孝宏就是伊起来苦保，起来苦保，起来苦保，是。林家正啦，嘿。后也共款，即个画面嘿，共款退个咱两个无出赛哈，龙的，啊，个嘿，咱的另外一位何武哈，李何武啦哈。所以即个换起来哈，用2粒球，头拄啊是保手甲伊接杀出局，甲张孝宏接杀出局。这时阵咱嘛应该是换。即马即个。嘛是新威啦吼，单新威，咱的高欢。伊即马即个索塔尼哈，是伊的投手。这个受伤啦吼，就是瞻顾良平，含我拢是受伤，拢是受得死。我拉西瓦受得死。伊这是奥利克斯啊，奥利斯。连牛。瞻顾良平。是。2个歹球，一个好球。即阵轮到新威啦吼，新威其实嘛咧突寻求伊个人的突破啦吼。今日是一个野选徛起一垒。哇，这球无掌握吼。这是碰到好球啦，是啦，我倒动的，想好是伤悬。是。2粒好球，3粒歹球满球数。这球拍出去界外，球数原在满球数。画面上看的就是这个3本哈，亚麻摩托。亚麻摩托。亚麻摩托今日投53粒球啦。嘿啦，伊3局投无满啦。是，但是伊今日尾啊，吼，其实投不了济，4粒歹球啦。伊3局就投3件3处的4摆啊。是。所以咱对伊啦吼，其实咱的选球能力也是有的啦，吼，就是讲安怎自伊手内底，啊，伫2粒好球、3粒歹球，伫咧关键的时刻破坏掉，也是讲顺球出手，或者是欠一卡。新威满球数，加油！这个应该是嘿，这做外野手甲伊接起来。做外野手应该是换起来，这个马基哈啦。木原啦吼，木原是，木原甲这球接起来了，台湾队已经是第7局后半局，第2个出局数，目前轮到的是咱的一番郑宗铁，郑宗铁今日有2个补上，拢是无共投手，有自这个亚麻摩托身躯顶，嘛有其他的投手，哇，这球界外球。哦，咱也是拍到第4轮啊，就是有做个补上的啦，咱做个补上的，无咱敢若一支安打尔。对。好，咱的战垒，咱第1局是3上3落吼，第2局嘛是3上3落，第3局就是较可惜的一局啦吼，啊，搁有这个第5局嘛共款，啊，第4局是一个战垒啦吼。咱应该有4死球，应该摕到6件，1、2、3、4、5、6，4死球摕到6件啦。啊，有嘿，有一支安打嘛，嘿。4死球就包括4死球就是歹球加死球啦，迄个歹就是死球嘛。是。这目前咧球数来到2粒好球，2粒歹球。郑宗哲的打击。满球数，好，
做一个满球数的机会安尼吼。满球数，郑宗哲的打击。swinging strike， 比赛结束了哈，电风啦吼，比赛结束，咱今日的比赛是13-0，无伫这个日本队手里摕到任何的分数，咱有一支安打吼，过来请教老师安怎看这场比赛？这场比赛哦，就是捌打零支支嘛，一支安打嘛，是啊，让对方第二局攻下一个10分的大局，是，这比赛就差不多已经决输赢啦。是，啊，这嘛是意料中输啦吼。是。咱这场比赛本来就感觉输的几率非常的高呐。对。哦啊，但是真可惜啦吼，无甲分数救啊活，吼，无甲分数救啊活，啊无甲局数延长，啊无甲讲跩，因为这捌打这几场实在是伤冷，吼，伊想讲看我都趁这场。好啊，来调整无？有影。结果无调整着啦，吼啊，无论如何啦，吼，就拢甲输球拢甲放啊袂记。对。吼，明仔载重新来开始。有影。后2场是赢落来。还有机会。有影。还有机会。哦，有影，亲像老师所讲的吼，今仔咱就 restart 吼，重新开始。明仔载咱早点会对上这个 Czech Republic 吼，就是这队。啊，有影咱讲这队是内底 C 组内底，咱应该上有机会吼。啊。后日就是咱对韩国同款，咱嘛爱摕落来，啊，都爱希望无同款的赢场的这个方式，靠别人赢，咱家己嘛爱先赢吼。今日非常感谢咱所有这个乡亲好朋友，做伙透过咱公司来开讲式的这个方式来关心台湾对日本这场比赛。虽然咱是7-0互磕倒了吼，但是咱有缘要机会吼。马仔继续为台湾队加油，再会，拜拜，拜拜，多谢，多谢，晚安，好啊，休困。哦，明仔载中昼见面。さようなら。